4个人4天喝4桶水，那8个人8天喝几桶水啊？这1人1天喝1桶水，那8人8天应该是喝8桶水。错！嘿嘿，就冲着你们不会99乘法表，那要论算术，整个大雍朝就没人算得过本大爷。嘿嘿嘿，一个傻子，竟敢在我等才子面前如此猖狂，不就是个只会打架的汉子吗？再叨叨，我揍你们！大胆！敢在公主招贤会上如此放肆，此人为何如此憨傻？回殿下，他就是西城的一个傻子。好漂亮啊，怪不得元神喜欢。为号，想在公主招贤会上获得魁首，得先过老夫这一关。出题吧。好，那你可听好了，一小贼每刻走1里，捕快半个时辰后追赶，每刻追3里。何时能追上？此题可是老朽钻研。2刻钟追上。你莫要总打盹。来了。魏汉子答对了。大人，这怎么可能？如此复杂之题，未足1日，怎能解啊？哎，就问你服不服？不服！魏号小儿，你可敢再接老夫一题？没空！我今天是冲着公主来的，你个老头，竟耽误我办正事了，知道吗？韦憨子，你休要猖狂！就算你赢了在场所有人，也不该说出大雍朝没人算得过你此等狂语。丫头，我可没骗你啊！你要是不信，你可以把大雍朝所有的读书人，包括那些文武百官，都叫过来跟我比算术啊。不过，他们要是都输了，你可要嫁给我。登徒子，你信不信我？哎，别动不动登徒子嘛！我告诉你，虽然我叫汉子，但我不傻。你别听外面人乱说，你跟着我，肯定不会让你吃亏的。你就这么说定了啊！明日在聚贤楼，我开门迎战。丫头你啊，你再敢叫我丫头，你就把你认识的所有的会算数的人都叫过来，说好了啊，都输给我，就嫁给我。韦憨子，你给我等着！既然让我这个数理化的天才穿越到了这个潘子的身上，那我就帮他实现娶了公主的愿望吧。不过说心里话，这位公主，我也是莫名的一眼相中了。公子，公子，你果真在这里啊？王管家，你也来招贤？哎，不是啊，家里出事了，小姨娘让你赶快回去一趟。小姨她老是一惊一乍的，能出什么事儿？王管家，你不带我回家，你带我来这儿干嘛？那是因为咱们韦从。你们家现在已经拿不出钱资助我族进京赶考的各地族人了，现在对家族来说已经没有价值了，所以你没资格住在韦氏大宅了，哎，你就配住在这偏僻杂院里面。哎呦，看我打死你！你死你又动手了呀？人都骂到家门口了，我平时有这么怂吗？我打的就是你！你等着，打死你！小姨呢？我在里面。公子，小叶，你总算回来了。他们也太欺负人了。他们算哪根葱？我找他们去。你干嘛去？你要出去打架？咱家已经没钱赔了。我那600贯钱藏到哪儿了？快点拿出来，我交到族里，咱们就可以回韦氏祖宅了。就那些钱，我拿去买酒楼了。2个月后，我连本带息还给你。你个败家子！哎呀，大家手脚都快一点啊！哎，好嘞。公子，铁匠打的铜锅都爆好了。老奴不明白，这铜锅为啥叫火锅呀？伙计，
哎，来，按照我这单子上的配方买1000份，要多少钱？哟，东家，这1000份得5贯钱呐。5贯钱，很多吗？哎，东家，这么跟您说吧，我1个月的工钱才10文，这1贯我得挣10个月呢。1文就是现市的1块钱，那1贯就是100块了。公子，这5贯钱确实多，实在不行咱少要点。小姨娘她放心，今日之后这火锅就会火爆全上都，到时小姨的钱我千百倍的还给她。火爆，连个客人都没有，哪来的火爆啊？尾号可在？哎呦，客人是不是来了？客人，哎，都愣着干什么？接客呢？哎呦，拜见各位大人，大人里面请。请。你就是伪憨子啊？啊，叫谁憨子呢？我认识你吗？韦浩，是你在招贤会上大放厥词，说自己算术能力在大雍朝无人能比。哦，你们是公主派的人啊！今日本官便率民部众官员会一会你。我，东西都熟了。这是何物？好香呀！闻之垂涎，味绝矣呀！这是何物？闻着就让我口水直流啊！汤滚香浓，沁人心脾。这是我聚贤楼推出的新菜品，火锅。老夫未见过此物，不过闻起来味道确实鲜美啊！确实啊，不知可否尝上一尝？哎呀，你们要比就比，别围在这挡着我做生意。好，尾号听题。哎，别急，从现在起，你们要跟我比算术的，每出一题先压1贯钱。1贯钱？哎，伪憨子，若半炷香时间内你答不出呢？那我就以1赔10，给你们10贯。哎呀，我的公子，这许多人每人分10贯，这哎呀！上吧。我先来。如今有一条长1尺的绳子，若将其绕成圆形，其数长多少？你可能回答。没有尺子，如何计算呀，公子？这不就是知道周长求直径吗？1尺除以3点141596，一派胡言。你说的那个3点141596是什么东西啊？哎，你怎么了？那是祖主之写的，多少年前就有了啊！数长为3寸1分8厘。你怎么算得如此之快？我数名主簿检验数日才得出3寸2分，你竟然能够精确到8厘！说了，本公子算术天下第一。下一个，我太嚣张，闷死他！我来，我就不信你能算出来。架桥所需木块为3500块。下一位，下一位，这是老夫的题。水箱长度为3尺87分。下一位，蒸肉须剪3文钱财不赔本。下一位，公子，下一位，下一位，下一位。你说这是小儿兄弟这玩意公子，
输了的大人可在本店免费食用一次火锅。啊！我可忍这个味道好久了。我输了1贯钱，走，吃回去。那个输的多者可以上楼上包厢啊。我输了3题，3贯钱。还有我也输了3贯啊！哎，去，行，随便吃。反正输了可以吃回来，大人们上啊！哎呀！肥牛凝脂纯坚血，毛肚轻抚荡齿后。啊，如此人间美味，吃着比闻着还要香。韦浩啊，老夫得压轴出题，可是老夫饿了，可否先尝上一口啊？不能。哎呀！真当我闲得没事找你们这些当官的来比算数啊？今日之后，聚贤楼必将名扬上都，成为最贵的酒楼。这波营销真是太成功了。真是个憨子。是真的，奴婢一开始也不相信，但是西城那边的人都这么说。这个韦浩整日在外面打架，感觉脑袋像是缺了一根弦，很冲动。怪不得会有如此轻浮的行径，原来是脑袋有毛病。他们家原本可是西城首富，父母去了巴蜀，现在由一个小姨带着。哦，那就怪不得了，家中独子5代单传。也不知道朝中那些大臣跟他打赌怎么样了。聚贤楼吗？走，看他的笑话去。也不知道公子买的是哪家的破酒楼，这怎么找啊？这小子对生意一窍不通的，哪家生意不好就去哪家找，定能找到。像这种就不用看了，分头找。走。哎呀，怎么排这么久还没轮到我呀？你才多久呀？我都排1个时辰了，难不成还没这些人到我呢？都是来找韦憨子比试的？哎，诸位不要争抢，先拿号，一个一个来。哎，后面排队呢，可快！我们来找人。哎，不要急啊，一个一个。大庸还有如此火爆的酒楼？这小子怎么研究出来的？哇！段尚书，你不是来此处跟韦浩比算术的吗？怎么吃起来了？还有，这些都是怎么一回事？公主殿下，上次老夫输给韦浩之后，就越想越气，便带着同僚一同来跟他比试，结果这都已经连续输了3日了。好在他让我们输了的可以免费吃火锅，还给了什么3日的维爱坡，这可好，一吃就停不下来，天天来吃，吃别的都味同嚼蜡。我感觉我像是入了套了。你都已经输了3日了，老夫惭愧，私房钱都输没了。下一个，我再来一次，就不信赢不回来。又是你啊！这次又给我出那种小孩做的题。这可是老夫想了1夜的题。你可输给我10贯了啊！这就算出来了。你升 VIP 了，去包厢吧。包厢？哎，媳妇儿，你来了。这么容易就认出来了。大
大胆！再敢乱喊我就……哎呀，别生气，生气会长阅文的，不好看。我何必跟个憨子计较？这些都是你赢的。一道题1贯钱，你找的那些人也不行啊，脾气臭又硬，输了还来。这几天赚了差不多1000贯了吧？哎呦，累死我！1000贯？怎么样？之前可说好了，赢不了我就嫁给我。你再说这些，我就把你嘴给封了。吃饭了没？没有啊。喜欢吃火锅吗？啊？慢点吃，你好歹是个公主。哎呦，你慢点吃，以后这个包厢就专门留给你。韦憨子，你竟然敢利用本殿下！别以为本殿下不知道，你激怒文武百官来这里和你比算术，就是为了哄抬聚贤楼吧？既然如此，你可得给本殿下一个交代。什么交代？1000贯，买你聚贤楼1半的份额。你为什么这么想要我聚贤楼啊？我缺钱不行吗？你一个公主还能缺钱？哦，你是个不受宠的公主。这憨子果然好骗。我跟我母妃从小就受人排挤，就连哥哥大婚的钱都凑不出来，母妃身体也不好。这么惨的公主。这些是定金，你准备好契书吧。这什么玩意儿？你拿来当定金？什么玩意儿？这个可是外邦进贡来的宝石，最小都要15贯1颗呢。也不怪你不识货。这不就是玻璃吗？你能不能有点出息啊？你被人拿玻璃忽悠了，还宝石，不就在火山口捡的吗？没多少钱，你要想要，过几天我送几车给你。本殿下不跟没有见识的人多费口舌。我没见识，你等等，你是说这最小的一个玻璃都要15贯？自然。那我随便做些玻璃出来，不就赚大发了？这样，你拿给我1000贯，我们合作。你给我提供场地，再找工部给我打几个机器。就这样的东西，想要多少有多少。哼，有你这么吹嘘的吗？你不想卖你这酒楼，你就直说，何必跟本殿下胡编乱造？我吃饱撑的，没事骗你。不相信就算了，这钱我自己扔。行，1000贯就1000贯，不过要说清楚了，如果你这东西挣不了钱，这聚贤楼1半的份额可得归我了。是。这酒楼的生意也太好了吧，都排了半个多时辰了。啊，小娘，你看，不吃了，免单。还是那句话，只要过来吃就免单，咱们自己家的酒楼，啊！好你个臭小子！小野在外面想吃顿饭排半天是吧？小野，疼，松手，都掉了，娶不了媳妇了。哎，不是，你自己家的酒楼你不知道，你非要排队，你还怪我，你不会直接进来吗？我哪知道这个酒楼是咱们家的？哦，你是一家之主，连这酒楼是不是咱家的你都不知道，你还有理了，还揪我耳朵。小姨娘，您来了。哎，去，把楼上的包厢给小姨腾出来。好，小姨娘这边请。孩儿真是出息了，长能耐了。请。这么火爆的酒楼，怎么可能是这个憨子弄的？母后，您说这宝石乃是浑然天成之物，韦憨子真能造出来吗？开酒楼其实也很难，不赚钱的很多在上都开酒楼的都很难站稳脚跟，而韦浩不但开了，开的还非常成功。母后的意思是，他说的那个宝石，如果真的能制出来，那我们就试一试。今年
内堂的亏空，估计要达到4万贯钱。大雍刚建立，国库空虚，你父皇那边也是困难重重。况且，如果你们的宫房开不成，韦浩也要给你聚贤楼1半的份额，我们不会有什么损失的。小姨，你怎么进来了？给你搓澡啊。浩儿，按照现在聚贤楼的营收，我们是不是很快能回韦家老宅了？对啊，那你有没有分别的吗？打小我就帮你洗澡，趴下一些，我帮你搓澡道。趴下。或许我们还可以买一处新宅子。养，要不我自己来。你自己又洗不干净，每次还得让我重新给你洗。我有这么傻？可怜的浩儿都不知道自己有多寒。你站起来吧。不，下面我自己来。这孩子长大了。吓死我了！你这是按摩？躺下吧。哦，那按摩我还是很喜欢的。这几天累坏了吧？小姨帮你放松放松。他怎么能拆背啊？是我最近长胖了吗？那我吃点劲儿。哎，这还挺舒服。哎呀。虽然不是亲小姨，但对我这个憨子可是真好啊。舒服吗？舒服。使臣此话何意？请大雍皇帝陛下能够支援我部100万担粮食。本朝没有那么多粮食，今年西北大旱。大雍粮食也短缺，没有那么多粮食能够给到你们北仓。不过，你们倒是可以找民间去买。没有什么事的话，你们就下去吧。鸿胪寺的人会安排好你们。陛下稍等。陛下，我是往来草原与西域间的胡商朵香，受北仓所托前来协调通商。我部虽然没有大雍的财力，不过我们有宝石。还请大雍陛下能够让我们用这些宝石换来的钱来买粮食。这么漂亮的宝石，这次我们一共带来了2车这样的宝石。2车宝石，竟如此之多，价值连城啊！看看，确实如此。这不就是玻璃吗？你能有点出息？你被人拿玻璃忽悠了，还宝石，不就在火山口捡的吗？便宜得很。你要想要，过几天我送几车给你。陛下，这些宝石都是罕儿火山吞吐岩浆之后献给苍生的璀璨信物，是上天的恩赐。在我们草原那边都是15贯钱1颗，现在我们愿意以1颗10贯钱卖给大雍陛下。我们总共有1万颗这样的宝石，我们想要用这10万贯钱在大雍买粮食，不知陛下意下如何？这么好的宝石，10贯钱，真不贵呀。
如果韦憨子说的是真的，那我们大庸就会用数十万担粮食换取这些廉价的宝石。不行，什么宝石？不过是一些便宜货罢了。这位就是公主殿下吧？不愧是大庸国的长公主，容貌如同中原牡丹般娇美柔弱。哼，牡丹虽娇，却有傲骨，不像一些凡物，硬是被说成稀世珍宝。请公主殿下，不要侮辱我们珍贵高尚的宝石。宁安，你此话何意？父皇明鉴，此物在我地大物博的大庸随处可以捡到。此等货色，儿臣想拿出多少就拿出多少。那我们就等着公主殿下的宝石。此事韦东家尽管放心，之前公主殿下已经吩咐过老夫了。只是你造如此复杂的炉子要多甚啊？莫不是聚贤楼又要推出什么新的菜品？好了，段大人，这次不是吃的，你就按照这个图纸给我照着做就是。至于成本，可否按材料成本价给我算啊？这不是聚贤楼的贵宾卡吗？有效期1年，不用排队，所有菜品一律8折，绝对成本价。丫头，老臣参见公主殿下。刚才韦浩已经和老臣说了。我有急事找你。那老臣这就下去找人打造。你说那个宝石很便宜，对吧？我把这1000贯带来了。你有多少那样的宝石？我全都要了。谁告诉你我现在就有啊？你不是说我要多少你有多少吗？那也得有机器造啊！我刚刚跟段大人聊完机器的事儿，你现在找我要，我上哪儿给你变出来？你个大骗子！北仓那边我已经跟父皇夸下海口了。你别急啊，5天，你给我5天时间，我给你1秤。丫头，既然丫头这么着急，那我就加班吧。何况在古代开个饭店，也配不上公主。我的强项可是数理化。这都是我现拿的。让我看看大庸朝的玻璃制品什么水平吧。您这是60贯卖给您，60贯可以，本店抽取1升啊。行，老板，这个多少钱啊？我正好卖给店家呢，你要的话就60贯，省了中间费。多少钱？60贯，就这个？不值吧？这顶级的琉璃宝盏，你觉得60贯还贵啊？你是不是没有见过什么好东西啊？你说我没见识？你这东西漂亮是漂亮，但是这也不是稀罕物件啊。不稀罕，你去整个上都城找出第2件试试。反正不值60贯。穷鬼！你是在说我吗？哎，没见过世面的穷鬼！你这张嘴真是挺欠揍的，我看你。干嘛呀你？还想打人啊？来呀，谁怕谁啊？你要是不敢，你就是4脚趴。这么憨？比我都憨。老板，这个多少钱？公子，60块。包上。好嘞，瞧这位公子，一看就是见过世面，不像某些穷鬼。这你就买了？你也是败家子啊？这位兄台，你可不知，
这种琉璃可是很难得，就这成色的，一年也就出1、2件。那也不值60贯啊！这是你故意的吧？公子拿好。谢谢公子。这玩意儿这么好卖吗？穷鬼！这种品相的玻璃杯就能卖60贯钱，那我要是也烧出来，那不是挣大钱了？嘿嘿嘿！听说韦憨子异想天开，想做琉璃赚钱，好像真的傻了。想当年，他父亲做到了西城首富的时候，也没能做成琉璃工坊。现在这个憨子，居然想要重蹈他父亲的覆辙，哎，非得要把好不容易做起来的聚贤楼给败了。哎呦，这谁不知道？这琉璃工坊开了就赔，不然大家早就做了。想要重回祖宅，我看他们是没机会了。这行，这行。这个有点意思啊。一堆烂沙子有什么好看的呀？大庸竟是些蠢货。你谁呀？是你？你个穷鬼来这干什么？我穷鬼？我韦浩从出生起就坦然别人说我是穷鬼。告诉你，我今天还就用这些沙子做出宝石了，任那些破东西都卖不出去。沙子做宝石？哎，哎，那2间新开的琉璃工坊，不会就是你的手笔吧？那是自然。宝石乃天生地养的珍贵之物，岂是人力可以制作的？难怪都说开那间工坊的人是个憨子。那是你不懂物理化学，烧个破玻璃有什么难的？哎，有的人呐，就是爱强装面子，其实买不起宝石也没什么的呀。你非要自己瞎折腾一番，赔了个底朝天，才更招人笑话。哎，还敢嘲笑我？你等着吧你！什么？你说浩儿在建窑做琉璃？是啊，小姨娘，我看这公子现在真的是越来越过分了。他还去账房领走了500贯钱，那可是琉璃啊！这是公子这样的人能干的吗？钱是小事，但这小子是疯了不成？瞎折腾！走去看看。小姨，你怎么来了？你真的要做琉璃？你疯了！你知道怎么弄吗？就知道瞎搞，浪费钱。小姨，你也懂琉璃？之前帮姐姐姐夫也做过，1年都出不了几件高档品。行了，你去里面忙吧，外面我帮你盯着。啊，小姨，你不是来反对我的？都已经做了，那我也就只好陪着你了。那你帮我烧点你草木灰，缝纱在外面已经晒干了，如果有多余的话，知道。你小姨我又不是白痴。嘿嘿嘿，小姨真好。那我继续去砌窑了啊。东家，您发明的砖可真结实呀！废话，不结实怎么烧窑啊？小姨娘，你不是来骂公子的吗？啊，我不是已经骂过了吗？啊！小姨娘，你不能再这么放任公子了，你可不能再让他瞎搞了呀！可以了，已经不错了。
浩儿都已经许久不打架了。宁安呢？怎么没有见到他？刚出宫去了。这段时间，皇家的生意都交给了他去打理。没办法，太子要跟着你，臣妾也只能让宁安去了。这内堂还剩多少钱？上个月就没有了。什么？上个月就没钱了？陛下，这些不该让你操心的。不成，等宁安回来，让他到甘露殿来，朕要听他说说现在的情况。今年朝堂那边也非常缺钱，民部那边的缺口达到了30万贯，还不知道从何处弥补啊。今天能不能成功，就看这一爻了。要是烧不出来，肯定要赔钱了。现在这外面的人都知道今天要开窑，都在那儿等着，其实就是想看公子的笑话。这死丫头，这时候都不来，要开第一爻了也不知道一起来见证一下。殿下，父皇那边还需要多久？陛下这会儿正在商量军机大事，要不您再等等。父皇真是的，让我回禀内堂的事，自己还忘个干净。今天可是第5天了，不知道韦憨子那边到底做出来没有？浩儿，你在等何人啊？公主，自己的宫房开窑都不来，心真够大的。这个宫房是公主殿下的。他是我合伙人，我们1人1半。那他会不会？他会什么？他什么都不会。算了。哎，差不多了，开窑吧。好嘞，东家。里面温度高，小心点啊。会小心的，东家。哎，小心！大家都退一退，让温度散一散。差不多了。来，伙计们，都小心点啊！哎，走。公主有分的宫房，万一烧不出来，那会杀头的。浩儿他压力应该很大吧？浩儿，你放心，你一定会成功的。我刚看过了，你跟姐姐姐夫做的都不一样。哎，小英，你掐我干嘛？就这点事儿，看给你紧张。谁紧张了？你不紧张，你掐我？我掐我自己，我疼。你掐我就不疼了？真是。东家成了！哎，快！拿个东西出来看看。好嘞！天哪，东家，这是什么？我从没见过，是宝石啊，这么漂亮，肯定价值连城啊！这是宝石吗？这是什么？我从没见过，是宝石吗？这么漂亮，肯定价值连城啊！这是宝石吗？怎么如此晶莹剔透？我们是不是算是烧制成功了？太好了，浩儿，你不用被砍头了，太好了！小英，什么砍头啊？没什么。小英，你别一惊一乍的，我再给你看个让你更高兴的。哎，伙计，把旁边那个窑也拿2件出来。好嘞，来了，东家，这是什么？花瓶吗？比陶瓷做的还好看。光滑流转，星河璀璨，怎么如此好看？这些没有一件是损坏的。浩儿，你是如何做到的？小 case，走。
是要看。东家，这杯子怎么比刚才的花瓶还亮？你看这纹路，就像画上去的一样。我的娘啊！这光这么一照，这杯子里跟装满水一样。之前所见的瓷杯子跟这个相比啊，简直就是火疙瘩。就是嘛。你看这个，这杯子就像是把光裹在里面一样，远看像雾，近看感觉有宝石镶嵌在其中，果真是精妙绝伦。好了，待会儿把窑里剩下的都装车送到聚贤楼去，这些就留给小姨慢慢看吧。啊，放心吧，东家，当心点儿，拿稻草都给我隔开啊！好嘞，东家。这聚贤楼的火锅绝了，辣的够劲，鲜的入味。这个东家对饮食竟然有这般巧思，难怪生意如此火爆。这可比我们在草原到处贩卖赚钱快得多。来，把那几盒琉璃珠子给我摆到最显眼的位置，再扯上一块布，显亮。好嘞。穷鬼，你认识聚贤楼的东家？啊？他？是啊，打听来的消息说，韦浩此人虽有些吃的天赋，但却是大雍朝无人不知的汉子。有我哈吗？啊，那倒是没有。来这儿吃饭的都是达官显贵，他们缺的不是钱，是稀罕物件。大家快来看看，好漂亮啊！哎呦，生辉啊！掌柜的，你这弄的是什么稀罕宝贝啊？他怎么会有我们北仓的宝石？还这么多？是啊，今天还就用这些沙子做出宝石，让你那些破东西都卖不出去。他真的做出来了，看看，红的像珊瑚，绿的像翡翠，阳光一照还透着光。哇，光泽鲜艳夺目啊！莫不是北仓来的宝石？你看这颗淡紫色的，比我家夫人的珍珠还润呢！哇，魏东家，你这宝石怎么办啊？大家先别急，这宝石不仅独特漂亮，而且上都城没有第二家卖这个。最关键的是，它物美价廉，一颗只要1贯钱。1贯钱？1贯钱，懂什么？这么精美的物件，只要1贯钱。魏东家，你不会算错钱了吧？别算错，就这个价。1贯钱？怎么是你啊？这样的宝石在我们草原都卖15贯，凭什么你卖1贯钱？我想卖多少钱就卖多少钱，关你什么事儿？就是不买靠边，不买靠边去！你们看，这才是真正的宝石，他那都是便宜货，假的。我觉得还是韦掌柜的好。是啊，你看韦掌柜的纯净至极，而这位姑娘的细细看来，明显有些杂质。是啊，就是啊，老百姓也不是雪亮的，这看着确实不太聪明。憨，还是韦东家的宝石更好一些。你这确实好，还是韦东家的好。但正因为如此，你更不能这样卖。我这种宝石都值15贯。你怎么能只卖1贯钱呢？确实，我这个宝石，一看最少值20贯钱吧。是啊，但是我就卖1贯钱，怎么样？韦东家，我是来的，我要包下这2个。我也要，这个是吧？1贯钱，都1贯钱。我也要。我出200贯钱，全包。我不卖。都得给我，乞丐我都包完了，给我乞丐。哎，行，大家不要急啊！知道吗？阿祖，人太多了，得排队。这么多人，要耽误早朝了。哎，小兄弟，我想买你手中那几颗宝石。想买去排队去。我出2贯1颗。家夫人一听说，这不就让我2贯？没想到一会儿的功夫还排起队了。2贯自然是可以。哎，阿祖，你们买了？你先排队买着，阿祖有急事，我先进宫了。王公公，你去催催我父皇，我还有重要的事情要出去呢。殿下，刚刚小的进去要说，被陛下瞪了一眼。哎，房大人，我找陛下有急事。哎，房大人，房大人，陛下，陛下，房仆爷，可是有什么要紧的事情？陛下，
你看看，臣刚刚获得了一些好东西，特意过来呈现给陛下。看看是不是品质上佳？这宝石，怎么叫此等宝石啊？真是好东西呀，品质上佳呀！这不是北仓的宝石吗？爱卿，从何处得来呀？回陛下，在东城的一家店铺里，一贯钱一个啊。那北仓各部落以此物珍贵，奉为珍宝。可臣得到的消息，在那个店铺里，这种品质的宝石数不胜数啊！这比北仓上贡的那些可精致太多了。数什么？听说这聚贤楼有稀罕宝石卖。这，给我拿起来！是你在卖宝石？是你？哎，都让一让啊！让啊！哎，东家，宝贝放哪儿啊？啊，不，放满。哎，好的。这才是真宝贝啊！这些为何物？难道是杯子吗？哎，那个是花瓶吗？形状竟然如此好看！这不会是酒盏吧？这些物件竟美得如此眼花缭乱。这琉璃亮的晃眼，跟天上的仙雾似的。长这么大，从没见过这么透亮的玩意儿。今天真是开了眼了，巧夺天工，真是巧夺天工。这些都和宝石一样漂亮，让我再瞧两眼，甚至比我手上的琉璃宝盏还要好上100倍啊！通体清澈，这些不会都是你用宝石打造的吧？抢什么呢？我疯了！来看看。哇，好东西啊！这透劲儿，摸起来比琉璃还尖。这手感怎么还凉丝丝的？还是我从未见过的物件。此物价格几何？我要买好多。20贯。这么漂亮的杯子只要20贯。你要是买的多，我给你8折。就凭我跟你有眼缘，这是缘分。只要16贯。哇！我也要。就你那破盏还有60贯呢，你买也得60贯。你小心眼儿！哎，说对了，我就是小心眼儿。你买不起就别买，穷鬼！我穷鬼，我贤弟啊，这我也想买些，你这能不能给我打8折呀？你啊，原价。别啊，我可以多买些。我跟你没眼缘，原价。这往日里随便一件琉璃物件拿出来，最起码得卖60贯。这已经是史上最低价了，买不起你就起开。买不起，不是。哎，对了，这个一套10个，跟这杯子的釉色是一样的，喝起酒来更具情趣。看看，哇，太精妙了！这个东西还有多少？我全都要了。要多少有多少。要多少？什么？这么好成色的琉璃，一年也就出1、2件，怎么可能有这么多？难道真如宁安所言，我大庸随处可见？你看看，程主持，臣在。马上去那家店铺，把东家请过来。是。要多少就有多少。真的？你没开玩笑吧？自己琢磨的工艺，产量供得过来，你就说要多少。陛下，臣建议立刻查封这家店铺，查封这些宝石，待调查清楚后再说。这是为何？这个宝石来路不明，按理说，这些宝石同钱币无异，应该归朝廷所有，献给陛下才是。可是，他们居然在市场上私自贩卖，完全没有把朝廷放在眼里。此言差矣。难道不是吗？如此大量的宝石现世，应该作为祥瑞献给陛下才是。臣赞同长孙仆射的话，此物还是需要调查清楚后再说。但也确实打消了北仓对我朝的不臣之心。若是真以此物来换我们10万贯的粮食，无妨。
查清楚也好，查查这到底来自何处。如果没有问题，朕对那个东家重重有赏。可民间一有财富就要充公，只是暂时查封，房卿无需担忧。是。程主持，臣在。就着你去办吧。是，陛下。公主，父皇还需要多久啊？这个下官也不知，您再等等吧。禁卫军，跟我走！殿下，皇后娘娘请您去一趟凤鸾殿。可有说是何事？是太子殿下花钱花多了，皇后娘娘震怒。王公公，若是父皇召见，你就说我在母后那边。是。你简直是胡闹！作为太子，你不知道内堂现在缺钱吗？要不是太傅过来告诉我，我还不知道你买什么琉璃竟花了5000贯钱。若是让你父皇知道了，他该怎么看你？母后，儿臣是一不小心买多了些，可是这些琉璃是真的漂亮，儿臣是真心喜欢的不行。不信您看，您看这花瓶，漂亮不？这，还有这些。这琉璃杯，通透如冰魄，斑斓若霞蔚，可谓是承得住光影，装得下这人间雅致。这也太惊艳了！那当然了。哎呀，我大雍竟有如此至美的琉璃。哦，对，还有这个杯子，母后您看它的形状，这不是还晶莹剔透的。皇兄，你这从哪儿买的？在聚贤楼买的。什么？你干什么？你要抢劫啊？你到底是商人还是绿林好汉啊？本来不成仁义在啊！韦公子，你误会了，我来是有生意要找你谈。这是我一直以来珍藏的宝贝，送给你。哦，你是来求我的？什么话？是合作？怎么个合作法？听听。你的琉璃物件可以由我销往外邦，这些天你所有的琉璃，我可以出3000贯定金，保证在3个月之内销往10座部族王城，再让给你30%利润。3000贯也找我谈？我本来就没带多少钱，剩下5000贯钱我还要买粮食呢。买粮食？卖粮食哪有卖琉璃挣钱啊？那不一样，现在草原缺粮，这是救命的钱。8000贯，跟你谈。我这定金都快占到总数的2成了，哪有做生意要那么多定金呢？琉璃物件在上都都是抢着要的，根本不愁卖，8000贯都拿不起。怎么到底谁是穷鬼？我躲乡常年走戈壁川部族，西至回鹘，北到土浑，有哪个部族的贵人不是我的常客？我穷。8000贯，少1贯都不行。慢走不送。你别后悔。断开！进军门差。这是怎么一回事？出什么事了？怎么来了这么多军爷啊？都散了，这里不卖了。你们东家人呢？这儿呢。
这位军爷，我是东家，有什么问题吗？待会儿跟我们走一趟，我们要查封这里。这家店就是黑店，我看就得赶紧把他抓起来，严加审问。怎么哪儿都有你的事儿啊？为什么要查封啊？我没有违法。禁军查封，难不成你有意见？给我拿下！都别动！我看谁敢动！你大爷的，你谁啊？说查封就查封？啊，看到老子店铺赚钱了，来没抢啊？胆子不小啊！不认识我们禁卫军？禁卫军怎么了？啊？禁卫军没有坏的吗？敢对禁卫军不敬，有本事过来打！打不过呀，都拿着刀，万一被他们砍死怎么办？我拿椅子，你拿刀，你当我傻呀？可不就是傻吗？不敢，有种单挑，或者一起上，不许拿武器，敢吗？一起上？你侮辱谁呢？来，我不用武器，过来打。成，但先说好，如果你输了，其他人上也不能带武器，就是要赤手空拳打一架。我要是输了，你们带我走，我没办法。好，我保证不用武器。但我要是赢了，你们不准查封我的店铺，更不能带我走。来啊！看招！力气不小啊！去！站住！停！说好的啊，不用武器。你们领头的说的。上！按住他！看到我老大，弄死你！这不行，我让你亲我，让你亲我！你也打小爷！干什么你？松开！先把人拉开！说好的啊，不许打击报复。你小子最好给我老实点，不然小心我揍你！我力气这么大，不当兵可惜了。我是独子，还未加官，当不了兵。你就是命好，要是生在乱世，可由不得你。想不到竟然与北仓有所勾结啊！那正好，一起带走。和我有什么关系啊？送入刑部大牢。不是，你们就这样打击报复的吗？见过殿下，您怎么来了？这店铺怎么回事？殿下，您也要买琉璃吗？这里被封了，是陛下亲自下的命令。被封？那韦浩呢？韦浩是谁啊？就是这家店的东家呀。您是说他呀？他把我们10几个人都打伤了，现在要送到刑部大牢了。什么？陛下，店铺已经查封，所有物件也一并封存。另外，臣怀疑那个东家与北仓商人有所勾结。北仓？你这脸怎么回事？这，回陛下，臣和那个东家打了一架，那小子力气好大，伤了我们好几个。放肆！敢和禁卫军打架，让刑部好好收拾这小子。是。哎呦！我说你们，你们凭什么管我呀？我就是个商人，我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你哪里像个商人了？哼，那你就像个商人了。
还敢跟程楚池大人打架？我看你是活够了。程楚池？谁呀？那可是肃国公程三府的儿子。程三府？这是国公的儿子？好不容易给内堂找到了赚钱的方法，才刚开始就被封了。要封我的还不是别人，是父皇。殿下，您怎么了？王公公，父皇还没下朝吗？下朝了，刚才还问起殿下了呢。殿下，您这是怎么了？哎呦，哎呦，哎呀！外面是谁在哭啊？回禀陛下，是长公主殿下。谁敢欺负朕的闺女？闺女啊，闺女啊，哎，跟父皇说说，谁欺负你了？你。谁？你。啊？你给父皇搞糊涂了。闺女啊，那北仓的宝石，正如你所言，我大雍随处可见，你是如何知晓啊？你还好意思提？你为什么把我店铺封了？那挣好多钱的店铺。啊，这父皇不会封店铺啊！再说了，封店铺的事情也不需要父皇去啊。就是你封的，禁卫军还在那儿呢。不可能！来人啊，去查。陛下，陛下，何事？今日禁卫军确实奉命去查封了店铺。啊！啊！哎，是卖宝石那家店铺。哎呀，闺女啊，别哭了，别哭了啊，我的闺女。闺女，你好好跟父皇说说，为什么那家店铺会是你的呢？我出了钱就是我的，你为何要把店铺封了，还把韦浩抓进了牢里？韦浩又是谁呀？听着耳熟呢。儿臣本来想跟你汇报，连开业礼都没去，没想到才开了半天就被你给封了。闺女啊，都是父皇的错，跟父皇好好讲讲，到底怎么回事。躲下！干什么？是不是你带禁军来的？你想毁了我的生意？我有病啊！毁你的生意对我有什么好处？那你就是北仓暗谍。你才是暗谍，你全家都是暗谍。那你中原话为什么说那么好？你看，你个北仓暗谍还想装？哎，军爷，我发现了一个北仓暗谍，快来啊！我爹娘都是被北仓人杀死的，我怎么可能帮他们做事啊？我虽然家在北仓，可我的父母就是因为被叛军盯上了家产，所以才会被他们。我家真的只是做生意的，从来没有欺负过任何人。你冷静点啊！冷静！我身为女子又无力报仇，只能潜心钻研生意之道。这些年我走南闯北，穿沙漠，过草地，爬雪山，渡江河，为的就是把北仓所有的钱都挣回来，让我的爹娘没有白死。可现在你居然能用沙子做宝石，还有琉璃，你还要我如何才能挣钱？现在又被你连累到这个牢里，我要如何才能给我的爹娘报仇？你怎么哭了？你先别哭，我上面有人。
一会儿就能带我们出去。你骗我！绝对真的，没有骗你。真的？哎呀，比宝石都真。哎呀，不是你，反正你就相信我。你休息一会儿，过不了多久我就带你出去了。哦。如此赚钱？儿臣之前也不相信，幸好他让儿臣占了50%的份额，今年内堂的用钱应当是足够了。此生意还避免了让北仓人占取10万贯的便宜。坏了，韦浩还在牢里。闺女，哎呀，朕把他放出来就是了。父皇，还是我去接他吧。啊？为何？您不知道，他这憨子脾气倔得跟驴一样。我之前跟他打包票，说一定能保住他。现在让他进了大牢，我怕他一犯憨，以后都不做了。这制作宝石之法，只有他会。女儿没参与，只有他知道。那朕也去，看看这韦憨子到底有什么本事。父皇，您还是别去了，他这个人满口胡言，我怕他一犯憨冲撞了您。父皇堂堂大雍皇帝，难不成还容不下一个憨子吗？闺女，你也太小瞧你老爹了。那，您乔装一下。这好，父皇乔装一番，与你一同过去。哎，干嘛呢？麻利点，赶紧把东西搬到屋里去。都小心点啊！小姨娘，小姨娘，小姨娘，公子被抓进刑部大牢了。什么？出什么事儿了？小姨娘莫慌，公子已经托人递出话来了，说让您切勿担心。去了刑部大牢怎么会没事呢？那可是个只要进去就出不来的地方。难道是把公主给得罪了？不行，我得去找浩儿。小姨娘，这公子是怎么了？可千万别出什么事啊！到底怎么了？这个韦憨子竟可私造宝石，谋私利。你死定了！我2个8，这东西好玩，比骰子好玩多了。小圈，你怎么想出来的？这算什么？你们这几个的工钱够干啥的呀？以后跟着我，带你们吃香的喝辣的。你这憨子居然还会赚钱，2码事儿好不好？我平时是憨，但是赚起钱来，我脑子可灵光了。哎，聚贤楼知道吧？我弄的。哎，生意好吧？听说里边很贵，我可没去吃过。一会儿我给你们写个条，你们都去吃，不用花钱，我的。谢谢。死丫头，你还知道来啊？哎，行，我不跟你计较。丫头，这次麻烦了，我把人程三府的儿子程楚池给打了，你能不能帮我搞定？无妨，程都尉不会跟你计较的。这可是你说的啊！一会儿他们若来报复，你可得管我。还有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5天就能做出来。你作为东家之一，你还不来，你说故意在气我？这家伙看着确实像个憨子。本殿下事务繁忙，哪里跟你一样就知道玩啊？我什么时候玩了？我都跟你说了，那玻璃做出来肯定有人惦记。不是，你爹啥意思啊？怎么还把我店给封了？怎么卖个玻璃，你爹还惦记上了？你爹啥意思啊？怎么还把我店给封了？怎么卖个玻璃，你爹还惦记上了？你瞎说什么？我爹怎么可能会惦记这个？你谁啊？
这是我府上的詹事。哦，公主府的詹事，难怪气宇不凡。哎，我到时候去府上提亲，你是不是能帮我搞定皇上啊？登徒子，你瞎说什么？我瞎说什么？男大当婚，女大当嫁，谁家的闺女不嫁人啊？这汉子居然还敢打朕闺女的主意！只要你嫁给我，我琉璃工坊的股份全是你的。你就看看，整个大雍有谁比我更大气？这么多，都送给我？这才多少？没多少。你知道吗？今天本来我们都要发财了，好多商人来找我订货。那个北仓人就订了小1万贯钱，刚准备谈成，店给封了。你这东西这么好，为什么要卖给北仓啊？哥们儿，你懂什么？哎呀，这可是关系到朝堂的大事情。哎呀，跟你说了一不对。哥们儿，朕不懂朝堂大事，你别往自己脸上贴金。你那个琉璃真的很好卖。我们大雍的人都抢着找你求购，你却要卖给北仓，你就不怕别人弹劾你有通敌之嫌？通敌之嫌？哼，还弹劾我？谁敢弹劾我啊？我就去陛下那边我告御状去，我非得灭了他9族不可。通敌，傻不傻？那你跟我说说，万一以后有什么误会，我可以帮你解释的。一个琉璃杯子能卖那么多钱，一只羊才80文，那1贯钱能买一群羊呢。养一只羊怎么着也得1年半以上吧。我烧个玻璃才多久？更何况他们那些宝石，我都是用琉璃渣来做的，根本没有成本。哎，我们把这些东西卖给北仓、南朔那些商人，外邦人花钱买这个得卖出去多少牛羊啊？牛羊卖给谁了？还不是卖给我们大雍。他们牛羊买多，他们就没有钱去买粮草、买装备了。用一个小小的琉璃制品，就能制约北仓等外邦国的战备，岂不妙哉？如果以后他们一直喜欢，就还要一直买，用不了多久，他们就没有钱打仗了。我可是听说，我们现在大雍边境还在跟北仓打仗呢。用我这个办法，要不了多久，他们就穷得打不起了。好啊！你看着，用不了3个月，那边境就开始卖牛羊了，甚至战马都得出售。确实，如果北仓那边能买去许多的话，肯定会影响他们的战备，再加上我大雍的税收还能增加不少钱，此消彼长。那么，大雍和北仓的战事，用不了几年，也许就能见分晓了。你还算有点脑子。哎，丫头，走，我带你去看看琉璃工坊去。哦，对了，那个北仓人啊，就是个憨子，没事给放了，说不定以后还有大用呢。一个憨子，还说别人是憨子。我就说吧，这公子他就不是发财的命，这得罪了公主殿下，不被抓起来才怪呢。小姨娘，如何了？狱卒刚刚说，公子被公主带走了。啊，小姨娘，带走了。哎，东家，您回来了，刚才小姨娘都快急坏了。哎呦，我不是跟她说了不要担心，你赶紧去给小姨报个信儿啊。好嘞。这碗参裹着如薄纱般的釉色，层层叠叠，却不浑浊。好物件啊！这哪里是碗，这分明就是件传世的宝贝。好东西吧？你这个琉璃工坊做得不错，要继续做下去。你可是解决了朝廷的一大危机。可需要什么奖赏？奖赏？
什么奖赏？谁给啊？我会上奏陛下。哦，那没必要。估计也给不了什么好东西。如果能给我个侯爵当当，那我也是很开心的。到时候我就跟你身份相当，就能上你家提亲了。侯爵估计是不能给你的，但是如果你能答应我一个条件，给你一个伯爵，倒是能够拿到。哟，什么条件？说来听听。伯爵也行啊。如果你对外说，这个宝石是他做出来的，并且你以后不再私自制作，这个爵位你就能够拿到。这，行。但你们要答应我一个条件，就是你们做出来的这些所谓的宝石只能往外面卖，不能干扰大庸的货币体系。这憨子还懂得替大庸朝堂考虑。自然。丫头，待会儿我就让人把上午赚的钱给你送出去。你家不是缺钱吗？先都给你用。不过说好了，晚点我还是要平分的。另外，这些制作琉璃的工艺，晚点我也交给你。小问题，没几个钱的东西。没几个钱。看这个出息。真好看。詹氏拿的这些东西，我都要了。你给个最低价吧。你不是说缺钱吗？这都是卖给有钱人的。他买了有用。行，看着给吧，但不允许往外面卖啊。看着给。看着给呗，都自己家东西，5贯钱。什么？5贯钱？啊？你这些东西如果卖到外面去，能卖多少钱？2、3千贯钱吧，我没仔细看。这几百倍的利润，这小子根本就不是在赚钱，而是在抢钱。那明天你就在家等着封爵吧。真的假的？你不是不受宠的公主吗？我怎么觉得这不靠谱呢？小姨，我不是派人给你送过信了吗？怎么还急火攻心了？我想了许久，伴君如伴虎啊，你帮公主殿下做事还是太过危险了。实在不行，咱们就把宫房让给公主啊！让不让都一样，反正我早晚会娶公主，早晚是一家人。你怎么开始说胡话了呢？咱们只是普通的小老百姓，最多也就只是赚了几个钱。公主殿下那么高高在上的人，怎么可能会看得上你呢？你这样的想法要是被皇家知道了，会毁了你的。我怎么觉得公主已经有点喜欢上我了？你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你是不是把脑子烧坏了？小姨，我想做的事情就没有我办不到的。对了，明天早上你就先别去酒楼了，也别出去，可能有事情。万一那丫头不靠谱，到时候没有来封伯爵了，那小姨不得白高兴一场啊？你是不是又出去惹事了？这不能是好事吗？你是不是又出去打架了？这些天，小姨过得最开心，家里不用赔钱，还每天都有钱进来。你可不许再出去惹事了，听到没有？说了，是好事。你能有什么好事？我说了，你又不信，那你要我怎么办？那你先说嘛，看看你说出来，我能不能承受得住？反正我也还不确定啊，我可能要被封爵了，伯爵。什么？
我说我要被封伯爵了。小姨，你干嘛？你是从牢里出来就不对劲啊！小姨，我没有不对劲。小姨，你想啊，公主她为什么要放我出来？哎，原来公主殿下是看你病了才把你放出来的，王管家，快请大夫！不用。不是，你之前虽然打架，虽然害傻，但是你不疯了。可是如今人疯了，咱们家还有什么希望啊？我有那么多钱，还有什么用啊？小姨，你消停点儿，我真没事儿。你要怎么样才能相信嘛？行了，我说实话吧，我打架了，人家明天一早就来。知道？我把人家官员儿子给打伤了，人家认识我，所以明天一早就到，这样行了吧？你个臭小子，你现在还敢撒谎骗我了是吧？要不不打死你！打得不严重，打了人家官员的儿子，还说打得不严重？不是，我今天非打死你不行！哎呀，小姨娘。我之前就说过了，他这种人根本就改不了本性。果不其然，还是和以前一样不让人省心。小姨娘，你之前就应该好好教训教训他。打了一个官员的儿子，明日人家家里来人找，看到这小子身上一点伤也没有，肯定更加恼火了。但是如果这小子也受伤了，说不定还能大事化小。今日禁卫军送来了8000贯钱，母后一开始都吓了一跳。这是韦憨子的琉璃宫房今日一日挣的钱。一日挣的？嗯。陛下，这是好事啊！没想到这韦憨子还真有此等本事，陛下应该重重赏赐韦浩才是。朕准备封赏他个伯爵，你看可好？一个伯爵是不是轻了一些？他可不单单是制作出了漂亮的琉璃宝石，关键是还帮了我们皇家一个大忙。本来朕赏他个侯爵是可以的，关键是他那张嘴，他说话能活活把人给气死。给他个伯爵，那都是朕忍住了，要不然朕都不想给他。这是何意啊？他这人说话都不过脑子，还管不住自己的手，今日还跟程都尉打了一架啊！这么憨呐？就是，宁安，以后你少去见他。这小子一肚子坏水，还敢打你的主意。什么？还打你的主意？这是怎么回事？母后，那都是韦憨子他瞎说的。我看不是，我看这小子是要下血本了。哎呀，父皇，儿臣饿了，您赶紧跟母后去用膳吧。好，好，好。去吧，去吧，快去，快去。公子，公子，这！哎呀，冻坏了吧？来，告诉你不让你打架，不让你打架，你非不听，你非得打架。你看，小姨疯了。我跟他说实话，他说我疯了。我说我打架，他还要揍我。你说我怎么办？公子啊，跟小时候一样，那你肯定是打架了。哎，算了。小姨娘肯定睡了，你也早点休息啊。你也不相信我，是不是？谁不知道公子你是个憨子呀？你说你封爵了，那谁敢信呢？啊，信，我信公子。早点休息啊。公子，你要是睡不着，那老奴就给你暖暖被窝。你还是走吧，我一个人静静。那你早点休息啊。
浩儿，长得还有点小帅气。如果不知道你是个汉子，别人指定都以为你是个翩翩公子呢。我就这么一个亲人，真要是被当官的给抓了去，我怎么办？浩儿，你今天就别怪小姨心狠了。他这样睡着了被打，应该会很疼吧？万一他吓一跳怎么办？你别闹，这小孩凑合着，谁敢打小爷我睡觉？你是谁，小爷？你是谁，小爷？小爷，你打了人家官员的儿子，还是老小爷？还敢叫你爹娘？我今天就替你爹娘教训你！打不打？打！小爷，你别拍我！打不打了？我决定了，我要分家。我一会儿我就出去买套房子去，我还要跟你分开住，哪有这样的？打人就算了，还要趁着睡觉的时候打！别碰我！哪有这样当小姨的？我那不是也是为了你好吗？那你只要不再进那刑部大牢，那你把人家官员的儿子打了，人家上门能饶了你啊？可是他们要是来了，看到你这样，说不定还能可怜可怜你呢。咱们赔他点钱就是了，对吧？我背打架，背啊！来了，小姨娘，来人了！看这阵仗可不小，像是宫里来的。宫里来的？啊！哎，快走！啊！慢点，小姨娘。王管家，你快帮我！啊！天哪！这汉子打的是宫里的人，那还有救吗？韦浩府上，是，公公请。韦浩人呢？你又是何人呢？想你是韦浩的小姨，浩儿，快把浩儿叫来。公子，这，慢点。见过公公。你这是？这是摔的。啊，不是摔的。啊？是我打的。啊？公公，这件事情是浩儿的错。浩儿他脑子这儿有问题。你看我都把他打成这样了，他以后肯定长记性了。您就大人不计小人过，放过他吧。这到底是在说什么呀？韦浩也没有得罪洒家呀。公公，咱们还是办正事儿吧。哦，那就把香案摆起来，先把陛下交代的事情办好再说。哎，什么？摆香案？陛下？汉子是把王子给打了？你们几个，去把香案摆上。快，赶紧弄！这个院子不能住了。这个家算是完了，这是要家破人亡啊！公公您请。圣旨到，韦浩接旨。公子，
也许是我最后一次见到浩儿，等会儿估计就要被押走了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韦浩因协助公主治保有功，特赏赐土地1500亩，10邑700户，10封300户，封平阳开国县伯，钦此。谢陛下。什么？平阳开国县伯？以后好好为朝廷效力啊！哎，不敢辜负陛下圣恩。起来吧。哎呀，慢点！哎呦，哎呀，公公，快里边请，吃个茶，喝点点心。哎，不必麻烦了，伯爵爷。陛下说了，念及你对大雍做出的贡献，特许你不必进宫谢恩了。宣完旨，别让他进宫来。这汉子的嘴太气人，朕不想见到他。是。啊！伯爵不用面圣，我还想把我直言的方子献给陛下，留个好女婿的印象呢。哎，公公，哎，商量一下啊。哎。怎么了？浩儿，是小姨的错，我下手太重了。我要分家。浩儿乖，不分家，你进屋躺会儿去，小姨会亲手给你服药。去。公子。伯爵爷好。哎，好，都好啊。赏，都赏。谢谢伯爵爷。对，今日府上大赏。之前浩儿都快成了西城的笑话了，但是今天封爵了，以后没人敢欺负咱们家了。陛下，臣得到消息，之前查封的那家店铺是在私造宝石。按理说，这宝石等同于货币，不但能在我大雍流通使用，甚至在北仓、西域等外邦皆能流通使用。若是将这造宝石的工艺收归民部，那民部的缺口便可迎刃而解。这个工艺恐怕是不能给到民部的。为什么？这个宝石是皇家弄出来的。啊？确切的说，是宁安弄出来的。啊？这个宝石是宁安公主弄出来的？难怪那日宁安公主在殿上敢当面威慑北仓，原来公主早有把握啊，这就说得通了。哎呀，这宁安公主为我大雍可是立下大功一件呐，是否昭告天下，扬皇室威名？此事不宜声张，这宝石之事对外邦还大有用处，众爱卿必须守口。臣谨遵旨意。对了，福晋啊，你是从哪里听到私造宝石的消息的？把此人的嘴封上。老实点，进了这里就别想出去了。陛下有旨，不能让此人与任何人说话。是。好，恭喜韦爵爷，谢谢大家，恭喜啊！好，谢谢。谢谢各位街坊们，我们西城的百姓啊，都是受过你不接恩惠的。韦大善人要是回来了，一定开心坏了。来，这2只老母鸡给韦爵爷补补。好，谢谢啊。是啊，这次可是为我们韦家争光了。韦族长好，见过族长。
恭喜恭喜！啊，恭喜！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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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组长，里面请。哎，好。侯爵，这是我们家一点心意。今天晚点都来聚贤楼吃饭啊！哎呦，聚贤楼可好了呢，我们到时候带着家人一起去。老夫今日是特地来贺喜的，咱们韦家总算也出了个爵爷了。林洛也恭贺组长，恭贺韦家。韦浩啊，韦浩。快，把公子叫过来。以后还请韦爵爷多多帮扶啊！你们俩晚上一定来啊！一定一定。韦浩啊，上次老夫实在是迫于族里其他族老的压力，无奈将你们赶出族宅。这次，老夫是专程来接你和绫罗娘子回去的。我不回去。哎，我知道你有气。可是啊，有个事实你也得清楚，家族这些年对你家的照顾是不可无视的。当年要不是家族的庇护啊，你父亲也不可能成为西城首富，你的酒楼也早被其他势力给抢走了。现在啊，你是伯爵的身份，得回去族里为族人做事。你还好意思说？你们除了让我爹给族里交钱资助其他人，你为我爹做过什么？啊，你管这叫庇护，这叫剥削！我跟小姨没有利用价值了，把我们赶出来。现在我封爵了，又让我回去，我们家看着这把我欺负吗？怎么会是欺负呢？哎，浩儿，族长的意思是让我们搬回韦家祖宅去住。我不回去。那你封爵的圣旨，能不能让老夫带回去，供在韦氏的祠堂里？你想得美！族长，你再得寸进尺，你信不信我抽你？韦汉子，你竟敢对老夫无礼！别！老夫可是族长！族长！哎呦，你算什么族长？打的就是族长！你这个汉子，老夫饶不了你！公子，你把族长给得罪了，我们就真的回不去了。破宅子不回去也罢，我们现在又有钱又有地的，我自己造一个现代化的宅子。现代化？啊！我要好好设计一下，1500亩呢。什么？嘿，我刚把你从牢里救出来，一句谢谢都不说，上来就是要东西，你有良心吗？是你惹的禁军，和我本来就没关系。再说了，今天不是你让我过来的吗？行，行，都停手！这琉璃不给他们装了。这些都是留给我的？不是。哎呦，我刚才说错话了。您宰相肚里能乘船，应该不会跟我这小女子一般见识吧？奸商！来，继续！来，快帮忙！慢点！上次还不愿意卖给我，怎么这次愿意把这几窑都留给我？你不是说要把北苍人钱清赚了吗？我才决定帮你的。啊？这两者有什么关系吗？我就是一个喜欢帮别人实现梦想的人，你不懂，懂吗你？这好不容易解封了，这货怎么都被这些北苍胡商给装走了？多谢韦公子。不叫我憨子吗？来，小心点，下面垫一些稻草和软被，还有这。族长，近日那韦憨子的琉璃工坊甚是赚钱，为何没有听说他按规矩将那营收的一半分给族内啊？莫说分成了，就连我去他家祝贺封爵之喜都被他给赶出来了，简直目无尊长，不成体统，一个十足的汉子。
现在多了半个伯爵，韦家的官员又损失了一个户部给事郎。族长，可打听到韦从到底得罪了什么人呢？朝堂风云诡谲啊，谁知道他干了什么蠢事，得罪了大人物？族长，外面来了几大家族在上都的负责人，他们有事找你。几位一同前来，可是有什么事情？确实是有事要与你们韦家谈。请讲。韦族长，韦浩韦憨子是你们韦家的子弟吧？他开的那个琉璃工坊，你知道吧？我知道，可是出了什么事啊？按理说，韦浩弄出这么个工坊，赚了大钱是好事儿。你们韦家吃肉，我们几家跟着喝汤没问题。大家一直以来也都是这么个规矩，但现在，韦浩可是连喝汤的机会都不给我们了，这是不是就有点说不过去了？再按理说，除了上都，其他地方的售卖权是不是应该分出一些给我们几家？这话没错吧？诸位，此事确实是我韦家不对。但是你们在上都想必也听过老夫和韦浩的事情，实在惭愧呀，老夫说服不了韦浩啊。我去他家，没有被他追着打，已经是万幸了。韦族长，以后韦浩的事情，你们家族不插手了是不是？你们说服不了韦浩，韦浩也不按我们世家的规矩了。要么你们家族亲自处理这件事情，要么就交给我们几家来处理。韦浩这个工坊还是很赚钱的，他一个人这么控制着，有点说不过去吧？对，这不行。是啊，成何体统？再说了，他也没给过你们韦家一个字儿。我想我们要对付他，你应该不会有意见吧？他们打琉璃工坊的主意，这是打上门来了。那小小的琉璃销售，至于那么严重吗？那他们想要地方的销售，直接找我，我给他们就是了。现在还动用家族的力量，我开门做生意，一直都是五湖四海来了都欢迎。那谈不谈得拢都是后话，他们倒好，哼，直接绕过我，向族长施压，还想教训我，就他们，也配。那要不跟公主殿下说一下？不用，小叶，你现在就去族长家，你告诉他们就来，就到族长家去。到时候万一打起架来，也是把族长家给砸了，嘿，赔点钱就是。你不要莽撞，你都不知道这些世家有多厉害。小姨，我是伯爵爷，我怕什么？能让他们骑不到头上吗？明天到了族长家，不要随便惹事，你好好听听别人怎么说。世家之间的联系非常的紧密，我们惹不起。他们不惹我就行，反正我可不是好惹的。啊，来了，坐。都来了，那就敞开来说了。这次确实是我韦家子弟的不对，没能提前跟你们说。不过，今日韦浩来了，那就表示愿意谈。诸位有什么意见，可以直接说。这次的事儿啊，就是个小事嘛。小事儿。韦族长，你知道这琉璃送到外面去卖，利润多可观吗？哦，那老夫真不知道。上都这边的琉璃运到南方，马上就能涨2成；往北边运就是3成。如果运到万州，那就是翻倍。
啊，那些胡商把琉璃送到草原去，利润至少是3倍。咱们几家可都有草原的马队，虽说去的次数少，但每年至少都去一次。如果是我们把琉璃送到草原去卖，你想想看，这得多大的利润？竟这么挣钱呢？没错，韦浩一窑就能烧出3万贯钱的琉璃。如果把它们全部拿到草原那边，最少能带回来12万贯。这么多吗？韦浩啊，这批货我们能拿多少啊？这批货？对呀，你昨天出了2窑，明天还有1窑，没错吧？这批货，前4窑我已经答应给胡商他们了，第5窑给本朝商人，第5窑你们可以拿。你宁可给那些胡商都不给我们？总有个先来后到吧。我只能说，在你们家族的地方售卖，我可以给你们，但是这批货不在这次之列。这么耐着性子，看来是把我的话听进去了。不管怎样，这批货必须给我们5成，这个事儿才能平了，否则别怪我们世家处罚你。你放你的屁！你算哪个虫？处罚我？你算老姐处罚我？你什么你？告诉你啊，老子今天过来跟你们谈，是看在族长的面子上。为了这个世家的利益，我已经让了几个地方给你们，你们还要分5成利益？你是什么东西啊？你信不信我现在给你滚走？你别了我！别冲动，坐下说。好了好了，坐下。那个，他性格比较冲动，你们别跟他一般见识。小姨，你不用理他们。装什么大尾巴狼啊？还世家利益，还必须，我都没听说过。现在你们说了，我答应了你们，还没完了。行啊，那几个地方，老子就不给你们，我看看你们能拿我怎么样。韦浩，既然这样，那我们可就不跟你谈了。那就不谈。不是，你们世家很牛吗？别逼我，逼急了我10年之内干掉你们世家，装什么呀？干掉我们世家？你好大的威风啊！哦，我忘了您现在是当朝爵爷，除了国公、郡公、县公、郡侯、县侯，就剩下您开国县伯爵了。没了伯爵，老子照样干你们。那你这个伯爵就别当了。你敢在我韦氏的祖宅说要罢掉我们的伯爵，是你们族长给你们的权利吗？上都的事情，我们能决定。那你能决定2个家族的关系吗？你竟敢用2个家族的关系威胁我！哇，族长硬气起来了。成。哼，韦族长，既然韦浩他不懂我们世家的规矩，你不教他，自然会有人教他。不过韦浩，韦爵爷，我相信要不了多久，你就会来找我们，到时候就不是5成的货了。你得求着我们收下你琉璃工坊5成的份额。我先收拾你这张嘴！你别来我早就看他不顺眼了。你们是世家吗？你们是强盗？你们觉得自己很牛吗？这汉子脑子有毛病！快走，别跑！哎，有本事放马过来啊！你当我是吓大的？好了。族长，真的有这样的规矩吗？我们工坊真的要分出5成给他们？5成他们要多了，3成世家倒是要分的。我们韦家也不过就是在京兆一带有影响力，
出了上都就不行了。而其他的世家实力更是强大，都控制着大量的官员。我们韦家在朝堂上的子弟也不过50来人，跟他们自是远不能比呀。浩儿，不然我们就分出3成给他们。我就是把琉璃工房关了，也不可能给他们。天下可不只有他们几家，他们控制了朝廷，难道还要控制天下的财富吗？韦浩啊，一个伯爵在他们面前真的不够看呐。他们有很多方法对付你，让陛下削掉你的爵位，甚至入狱也不是不可能。老夫估计下午就会有弹劾的奏章送上去了。下午弹劾？完了还想要我的货？做梦！他们要是弹劾，我的琉璃世家想要售卖，门儿都没有。我宁愿砸了。走啊！好。还吃得下饭啊？咱家的琉璃工房估计是保不住了。世家他们要收购完5成的份额，还说不给就要给我好看。现在不知道有多少弹劾奏章都到陛下跟前去了。世家的人，好大的胆子，竟然敢抢我们的东西！我刚去跟他们谈了，要不是小姨拦着，我早就揍他们。他们还说，让我求着他们收购我们的份额。狂啊！真狂啊！把我惹急了。我10年之内我就干掉那些世家。世家可是父皇的心病，只是大庸现在不得不依靠世家。憨子，10年之内干掉世家，你知道世家意味着什么吗？怕什么啊？不就是天下寒门无书可读吗？你们皇家不是有那么多书吗？你把它们给我，我去印刷，让天下的人都有书可读。韦浩，印刷，你知道印刷需要多少钱吗？哎呀，那是他们不懂。哎呀，那现在怎么办嘛？没事，你放心吧，我保你了。你保我啊？你还是帮我看看怎么找到陛下，让他老人家出个面吧。丫头，你说我们把3成的份额让出来给那些国公，可好？哎，国公在，那些世家总不敢告我们了吧？不行。不行什么？一毛不拔的铁公鸡，就我跟你这个落魄公主，怎么守住这份财富？做梦！你知道琉璃工房1年的利润是多少吗？死憨子，你才1毛不拔的铁公鸡呢！你就气死我吧！反正我不给啊，要给你拿自己那份去给。哎，行，先吃饭吧。吃完饭我去琉璃工房看一下，你呢，想办法帮我看看怎么见到陛下吧。我是真是扛不住了。父皇，有人欺负韦憨子。什么意思？就是我们皇家的琉璃工房，世家那边要拿走5成，韦憨子不同意，他们就说要把他送到牢里去，还让韦憨子去求他。父皇，世家那边也太过分了，不仅看到韦浩挣钱就要抢，现在还让官员去弹劾他。怪不得朕昨日收到不少弹劾韦浩的奏章。父皇，你可要给韦憨子做主啊！怕什么？他们还敢欺负到朕头上，让他放心就是。可是他现在很愁，估计会找那些国公谈。世家那边也太猖狂了，见不得人赚钱了不成？有什么办法？那些世家都是紧紧绑在一起的，寻常百姓谁能和他们抗衡？父皇，韦憨子说，给他10年时间，他要干掉那些世家，还说什么印刷书籍就是了。如果有书，确实能够撼动世家的根基。可是印刷书籍岂是那么容易？雕版印刷，他知道本钱需要多少吗？一本书需要多少版吗？这小子！父皇，女儿之前也说过这些，但她说我懂什么，她是不是真有什么办法？改天我得好好问问她。不用问，没有办法。陛下，世家这样可不是好事啊。
朕也知道。可是有什么办法呢？全部都杀了，谁帮朕来治理天下？臣妾认为韦浩是有办法的。陛下不如考虑召见他详谈一番。啊？让他进宫？臣妾是觉得韦浩这孩子确实是有些本事的，陛下见见有利无弊。好，那就见见吧，省得他吓得就乱找国公。后天吧，让礼部去通知。那些世家都想让朕收拾韦憨子，哼，想得倒美！朕就要支持这韦憨子。哎，我就是知道，反正我手下说有人要弹劾你，你留意一下。这都知道，消息挺灵通啊。我们在大庸这么多年，也会有一些自己的老友的。多年以来，世家一直想要染指草原的生意，也一直在打压我们，我们没有答应。毕竟，如果没有了胡商，那就没有办法给大庸带来草原上的消息了。嗯？难道还有人专门找你们收集消息啊？那倒没有。就是边境的将士，有时候会问我们一些消息，我们也会告诉他们一些我们知道的，不过可不敢全告诉。要是被北仓或者别的部落知道了，我们可就完蛋了。这个也算是他们谋生的手段，倒也能够理解。我要回草原上送货了。啊？这就走啊？这么着急去挣北仓人的钱？还是你最懂我。哼。所以一定要来草原找我玩啊！嗯。杜汉子，你干嘛？韦憨子，你自己小心点。我走了。妈，你平安。要是朝廷可以专门偷偷组建一支商队，到北仓那边去买东西，同时收集情报。哎呀，也不知道可行不可行。不对，也许大庸早就这么做，我都能想到的东西，他皇上能想得到。韦憨子，吓我一跳！你个丫头怎么鬼鬼祟祟的？你竟然敢这么跟本公主说话！饿了没？去聚仙楼。我有个事跟你说，明天上午你得进宫面见我父皇了。这么突然？明天就去？嗯。我还没准备好呢。你要准备什么？见面礼啊，我还能空手去？哎，不行，我得回去了。哎，我还没说完呢。明天上午你不管遇到什么事情，都别太惊讶哦。嗯。小丫头，肯定有事情瞒着我，说。我就是有事情瞒着你，你自己猜去吧。你怎么把套路出来啊？你这让我怎么接？明天你可要好好表现啊，不许乱说话，也不许乱跑，那里可是皇宫，你要是乱跑可就麻烦了。还有，哪怕是不高兴，你也不能表现出来，知道吗？放心吧，我见了皇上我还能乱说话呀？等我见了皇上，我就让你从落魄公主变成后宫独宠。起床了。让我再睡会儿。睡什么睡？今天可是要进宫面试的，快起来，别睡了。不是有毛病吧？这陛下怎么想的？觉都睡不好，怎么治理天下？不许瞎说！快下来穿衣服，皇管家。
你今天跟着公子去皇宫，记得看住他。哎，好，可别让他随便打人啊。好，您放心，小姨。走，让陛下等着可是大不敬。我来了，快点，来，公子。公子，公子，这不对劲呐！不对劲，什么不对劲啊？你看呀，怎么一个人都没有？王管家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公子啊，老奴都在上都城几十年了，肯定不会搞错。只是我奇怪，这怎么没有一个人呀？哎，哥们儿，这是不是上城的大门啊？兄弟，吱个声儿。那没人啊，这儿啊。谁呀？哎，兄弟，我魏浩啊！哎，你在这儿当值啊？哎，不是，这儿怎么都没有人啊？今天不上朝，你来这么早干什么？我进宫，面圣谢恩的。面圣也没这么早的，陛下还没起床呢。还没醒？我，那这大门什么时候能开啊？1个时辰。我说你没事起这么早干什么？面圣也是上午啊，礼部没通知你上午来吗？上午？上午你叫我起那么早干嘛？公子，上午不就是早上吗？哎，那我能不能回去睡个回笼觉再来啊？我说韦憨子，你胆子也太大了！来了没见到陛下，现在就敢回去？别怪我没提醒你啊！你要是现在敢回去，就是大不敬。小姨要坑我啊！我起个大早赶个晚集，我真服了。算了，等我一下。走吧，我带你进宫，进宫面圣。可不能让陛下召见你的时候你不在，去得早了，方显诚信不是？到甘露殿外等着吧。陛下什么时候醒啊？等着吧，1个时辰。啊？什么？韦憨子过来谢恩了？不是上午吗？这个小的就不知道了。这会儿人在外面等着呢，让他等着吧。另外，通知长公主，就说韦憨子来了，让他2刻钟以后来趟甘露殿，不能来早了。是，小的这就去办。难道礼部没有通知清楚？要不然就那小子会来这么早？韦憨子怎么现在就来了？他怎么能起那么早？我都还没准备好呢！死憨子！殿下，小心着凉。不知道那个憨子知道我是长公主之后，他会是什么表情？不会说我是骗子吧？公主，您别紧张。再说了，您和韦爵爷不都说清楚了吗？谁紧张了？死憨子！殿下，甘露殿那边过来的公公是这样说的，要您2刻钟以后过去，不能去早了。那我再回去准备准备吧，让他等着吧。宣平阳开国伯韦浩进殿。你叫我了。
哎呦！把你身上的佩剑、佩刀都交出来。我没这玩意儿，我带这玩意儿干嘛？我又不打架。给我搜。来，你是不是记仇啊？就算是太子殿下来了，也得搜，这是规矩。搜。来，搜。爵爷，随小的来。哎，爵爷，一会儿见到陛下，千万不要大声说话，注意礼仪呀。哎，谢谢公公。这次我没带什么东西，下次你去聚贤楼吃饭的时候报我名字就行。别的，哎呦，这边。走。平阳开国伯韦浩觐见。陛下，韦爵爷来了。见过陛下。来了。你这次起得挺早啊，不是让你上午来吗？哦，这个我小爷搞错了，通知是上午，他天没亮就叫我起来了。哎，第一次没经验。这声音在哪儿听过啊？这么熟悉呢？免礼。谢陛下。是，是朕。我靠！我靠！何意？你是陛下？这太刺激了！怎么，不像？不是，像，你，我，所以，你让我想想这是什么情况啊？想什么？想你之前是怎么跟朕说的那些话吗？说朕傻，不懂国家大事。啊？谁说的？谁敢跟陛下这么说话？你说的呀。陛下，你先等一等，我自己捋一捋。我现在有点乱。你是丫头的詹事，你又是丫头大爸，你为什么要给一个不受宠的女儿当詹事呢？不受宠？你知道宁安是谁吗？废话，宁安我还能不知道？谁说废话？谁说废话？我怎么知道？不是你不会是冒充的吧？哎，不能，大清早就出现在皇宫，你不是冒充的？韦浩，宁安也叫宝清，知道是谁了吗？丫头怎么还有一个名字？不是这丫头取那么多名字干嘛？你在这胡言乱语些什么？魏宁安，朕的闺女，大雍嫡长女宝清公主，这没听说过？还有不知道这个的？丫头是嫡长公主？民间不是说嫡长公主是最受宠的吗？你是真不知道？没事，受不受宠的也不重要。哎，岳父，那我跟宁安的事情，你答应了？你喊这什么？没事，岳父，宁安跟着我不会吃亏的，我能赚钱。对，还从来没有人喊过朕岳父的，这个汉子居然喊朕岳父，这感觉怎么有点亲切呢？岳父，你看看这个，这是何物啊？尝尝。盐。这为何如此细腻啊？据我所知，盐一直是朝廷在经营的，但我大雍现在盐的产量严重不足，现在市面上的盐
1两卖的是10文钱，那么1斤就是160文，对吧？根据我大庸现在人口的统计，大约有1600万人。假设一人1年用半斤盐，那就是800万斤，800万斤就是120万贯。而制盐的成本不过20万贯，那么盐这一项就有快100万的利润。账是这么算，但我大庸1年实际产盐不足20万斤，大多数的百姓是买不起的。盐的生产没那么容易，需要很复杂的工艺。复杂个毛啊！这玩意有什么复杂的？哎呀，只要你给我足够多的粗盐或者盐田，我一天给你提炼10万斤出来。10万斤啊！你别说10万斤，你小子能给朕做出1万斤，朕就让你掌管天下盐田。不去，我管那玩意儿干啥？你刚刚可是夸下海口就不认账了，你这可是欺君。没不认账。喏，我把制盐的过程都写在这纸上了，需要什么东西，怎么制，怎么调比，我告诉你们就是。我才不管那玩意儿呢，吃饱了撑的又不是自己家的。你写的这些能实现？那必须能实现啊！我都写得那么清楚了。倒是有可取之处的。朕会交给工部处理。岳父，那我和宁安的那个韦憨子真金刚娘，你再喊朕岳父，朕就把你送到刑部大牢里面待着，你信不信？岳父，这东西你都说了，我这方子也给了你，不带你这样的。陛下，长公主求见。让他进来。是。幸亏，如果闺女知道了朕差点动摇，岂不要与朕闹翻天？长公主，好你个丫头，你不是骗我说你是落魄公主吗？你自己骗我就算了，你还组团来骗我。这位明明就是岳父，你非说是什么詹事，你骗我骗得好苦啊！谁组团骗你了？你自己没看出来怪谁啊？对啊。不是岳父，你现在上街上随便拉一个人问问，你问问他知道你姓什么叫什么吗？不是，我都没见过你，我怎么知道你是谁啊？你们父女俩都不讲理啊！岳父，谁是你岳父？你别瞎叫啊！啊，好了。我和岳父聊点事情，你的事儿我晚点再找你算。韦憨子，你跟谁算账？你气死朕了！你回去吧，朕现在不想见你了。哦，行，走，丫头，岳父让我们回去，中午上我家吃饭去吧。走，给朕撒开！干什么你？韦憨子，你自己都自身难保了，还纠缠朕的闺女。你看看这些奏章，弹劾你卖琉璃给胡商的，说你勾结北仓的，加上之前的上百本了。岳父，你知道我那是故意的，那些世家就是眼红我的公房。不是，这好好的一个大庸怎么被世家给控制了？怎么被世家控制了？朕还在这儿呢。他们要是把我逼急了，我非把他们连根拔起不可。难道你有对付世家的办法？啊，就是你之前说的印刷书籍，不过不是你们现在用的这种。哎呀，我现在也放不出来，我要放出来，他们非杀了我不可。若憨子真有此法，那么对付世家就有望了。韦憨子，朕护着你。你保我？没用。你在宫里面，我在宫外面，我被杀了你都不知道。死憨子，你莫要再跟父皇胡说了。我胡说什么？你看着，不出20年，朝堂上世家的官员就被换掉一半。你自己也是韦氏家族的子弟，你这种办法用了，就不怕害了你们韦家？我是姓韦，
但是我就是看不惯那些世家凭什么霸占了天下的权利，还要霸占天下的财富。我一个伯爵，他们都敢明着抢我的公房，那天下的普通老百姓还有地方伸冤吗？岳父，这事情我越想越不对。你说，那些寒门子弟凭什么一出生就决定了自己的一生啊？想做个官不行，想挣点钱让自己家里过得更好也不行。这世家就是欺人太甚。你有这样的本事最好。不过，刚才你那番言论，只有我们3个知道，不能对外说。外面的人如果知道了，小心你的脑袋。我知道，我就是跟岳父说说。陛下，皇后娘娘得知韦爵爷进宫，特地吩咐韦爵爷面圣之后去凤鸾殿一趟。啊，岳母要见我？不是丫头，你怎么不早跟我说呀？我什么礼物都没带。你一会儿见到母后可不要再瞎叫了。丫头你放心啊，不给你丢脸。走吧，走吧。那是见岳母啊，岳母可比岳父重要多了。只要搞定了岳母，那剩下的问题就不是问题了。走。陛下，陛下可是要出去？我和岳父要去岳母那边。岳父？瞎问什么？我岳父。你岳父？陛下居然不反对韦憨子这么教他？哎，那就是后宫啊！岳父，你3000佳丽就藏在那里啊？朕哪有后宫佳丽3000？谁说的？都这么说。记住了，朕没有，别给朕抹黑。不信的话，可以问问宁安。父皇说的是真的，后宫所有妃子加起来也就30个，那也不少了。要我说啊，这皇宫就是太大了，一家人串个门还要走半天。改天啊，我好好重新设计一下，整个上下楼方便。你会设计宅子？那当然，我的府邸要是我自己设计，绝对让你们眼前一亮。那你倒可以设计看看，朕看看你到底是不是吹牛。父皇，那些弹劾的奏章怎么办啊？那还用说，收拾他们。收拾他们倒是可以，但是需要你前往刑部的大牢待几天，可好？啊！岳父，父皇，你不会坑我吧？你就如此不相信朕吗？你去刑部大牢待几天，朕调查一下，收拾几个官员。公房的事你可以放心，谁还敢和皇家抢东西，不要命了。对了，你对外先不要说朕是你的岳父，否则的话不好收拾他们。岳父，你能不能换个方式？刑部那边你熟悉，朕上次看你和那些狱卒相处的不错，换个地方，朕还担心你不习惯。那要待几天啊？提前说好啊，最多10天。不用10天，回去和家里说清楚，无需担心。行，不过刑部大牢太冷了，我要带点东西去，最好给我个独立空间，我要带些用具过去。带什么？书签、笔墨纸什么的。干嘛？你要在大牢里算账啊？对啊。你看啊，我们琉璃工房平均5天出1窑，一窑4万贯，2个月就是48万贯。我们平分，另外还有聚贤楼的生意。这么多钱啊！这么多的钱，你准备怎么花呀？怎么花？我都没想过，没拿到钱啊。岳父，你问问他，我到现在可是1文钱都没拿到。这快过年了，总得给我分点钱吧？1文钱都没给他呀？那可不，我连本钱都没收回来呢。这孩子为了宁安，真是付出了很多呀。过年肯定给你。成，嘿嘿。不过韦浩，既然你喊朕岳父，那朕就要提醒你。那个，
你看啊，一个琉璃宫房，你就能够分这么多的钱。朕现在还在，还能帮你守着，但如果朕不在了，太子登基了，或者说再下一任的皇上登基了，你这个钱能不能守住，就不知道了。父皇，您说这些不吉利的话干什么？父皇的意思呢，就是说，钱太多了未必是件好事，而不是说朕看上了你那些钱。你要记住一句话，所谓升米恩，斗米仇啊，可知道？啊，你现在的钱，朕厚着颜不给你，你拿朕也没有办法。可是后面的皇上会觉得这样有失皇家的颜面，到时候反而成了祸害。没有想到岳父居然和我说这样的大实话。岳父，那你的意思？你自己的份额留1成吧，剩下的4成卖给皇家。朕呢也不给你钱，朕给你一处皇庄，大概占地2万多亩，还有很多宅子，估计价值有个17、18万贯，换你那4成份额，可好？成，没问题。我自己一个人也守不住那么多钱。交给皇家最起码没有害处。啊，还有，让你家里尽快给你加官，加官后来宫里当职。啊，当职？像程主持那样？我能不能不那么早起？我不想当官啊。想都不要想，朕告诉你，以后甘露殿上朝的大门就是你来开，谁开都不行。还敢说朕有毛病，瞎搞！啊！你帮我跟岳父说说，我不当官。岳母好。岳母，韦憨子。嘿，岳父已经答应我和宁安的婚事了。朕可没答应你啊，是你小子非要喊的。好。岳母，我这次来的匆忙，什么都没有带，主要是不知道会来您这儿，您别见怪啊。我下次来见您，肯定给您带礼物，保证您喜欢。有这份心就好。岳母，您长得可真年轻，若不是知道您是皇后，我是怎么样都不愿意相信您是宁安的母亲的。看起来更像姐姐，嘿，太年轻了，是不是？这孩子长得那没话说，本事也厉害，不错。韦浩，你家里就你一个男孩，姐姐8个。对，我是独子，5代单传，家里有8个姐姐都嫁出去了，不再上读，1年也回来不了1次。我爹这不去巴蜀探亲探了大半年，封爵了都还没回来呢。不过我听说他们过年的时候会回来。封爵了嘛，姐姐们都想回来看看我这个弟弟。不错，是个实诚孩子。今天就在凤鸾殿用膳，只是宫里的饭菜不如聚贤楼的好，所以本宫也是在食材上下了功夫了，用的都是最好的。岳母费心了。这样，明日就让宫里的厨子到我聚贤楼学习做饭菜，除了现有的菜品，即将要推出的烤乳鸽的方子也都拿回来，多加练习练习，自然就会了。朕一直听百官们提及聚贤楼的饭菜如何美味，可还未尝过呢。让我媳妇儿给你带，不行就来岳母这边吃呗。那感情好，浩儿有心了。母后，哪能让岳母吃不上小婿聚贤楼的饭菜嘛？好，我们去用膳吧。岳母想。还小婿呢，这汉子就知道讨好岳母。朕想吃，还只能来蹭皇后的，还把朕这个岳父放在眼里吗？浩儿，你回来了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哎呀，没怎么样，倒是你，都跟你说是上午，你那么一大早拉我起来，害我去那儿等那么久。如果不是等那么久，我早回来了。是吗？
那上午不就是早上吗？你这一天没吃饭了，都饿了吧？吃过了。吃了。陛下设宴了？没设什么宴，家常便饭。太好了，这说明陛下很重视你啊。哼，你知道宁安是谁吗？公主啊。长公主。长公主，宝庆长公主。嗯。那，你和她，你们俩是真的？当然了，我之前就跟你说过是真的，你就不信，还打我来着。我现在都已经管陛下叫岳父，管皇后娘娘叫岳母了。好，你这个事可不能骗小爷，我会当真的。当然是真的了。哎呀，过段时间你就知道了。啊？过段时间？为什么？因为我要去坐牢，坐几天。什么？坐牢？我就知道你这臭小子肯定又惹事了。你别冲动，你听我解释，我能解释。刚见完陛下就要坐牢，你还解释什么？拿我寻开线！我是要去帮陛下整顿那些世家，陛下亲口说的。果真如此？那当然，要不然我现在为什么不进去？我何必要等到明天呢？切，我还能提前知道我明天要进去。你想想看。真的？真的。哎，对了，小爷，你帮我准备一些东西，我还要装修一下牢房。岳父姐答应我了，可以装修牢房，给了我个隔断。你给我准备一张桌子，软榻、被褥，还有书籍、笔墨纸砚全给我摆上。还有一些平时的小零食啊，常用的一些喜欢的东西，你都给我准备上就行了。你到底是去坐牢还是去享受啊？那你就别管了，你给我备上就是。对了，小爷，我跟宁安的事情你可别往外说啊！陛下就是打算用这次的机会，好好收拾一下那些世家。你这一说，我牢白坐了不说，陛下还会怪我办事不力。这事是父皇不对，没有你，哪有什么琉璃宫房啊？小事情，除了琉璃宫房，我还能弄很多其他的宫房，只不过没什么用，没必要，舒舒服服赚点小钱就行。可是这个宫房是你一手建立的，我什么都没做，就是花了点钱。当初你也不是缺那点钱，孔毅让我入股，也是想要帮我。现在倒好，父皇全都收走了，你就只剩了1成。哎，没事儿，财富给我们，我们也守不住。你想想看，一年赚几10万贯钱，那是我们能守住的吗？岳父说的对，现在岳父疼你，那下一任陛下呢，还能继续疼你啊？我皇兄也挺宠我的呀，他平常还偷偷找我借钱呢。哎呦，傻丫头，你怎么没听懂我的意思呢？那算了，咱们成亲的时候，你都给我配几个通房丫鬟就行。死汉子，你找打呀你！你慢慢吃，我坐牢去了。哎，牢房里冷，当铺子你多加点被子。你笑什么笑？再笑，让你们一起去给他做通房丫头。如果我们是通房丫头，那殿下您岂不真成了大夫人了？哎呀，你们别笑了。吃好啊，王管家，来加点汤。哎，公子，哎，这个给你，你按照这个图给我打个炉子。这干嘛用的？你先打着，我一时半会儿说不清楚。我坐牢去了啊！啊，好，保重哈。哎，轻放轻放啊，辛苦了。我瞅韦爵爷，你又打架了？没打架，犯了点事情，没大事，10天半个月就出去了。你可真是大庸坐牢第1人呐！坐牢带这么多东西。缺爷，这里就是牢里位置最好的，干燥通风，还有一束阳光照进来。这帘子
也给你安上了，怎么样？满意吗？行，以后这牢房就是我的了，谁也不许住进来，除非你们问过我，我答应了才行。哎呀，我要是没在坐牢，这里给我空着，时常叫人过来打扫一下。记住了啊！啊，爵爷，这是牢房，它不是你家呀！你还真想在这儿预定个房间不成？哎，我也不想啊。哎呀，要我说呀，以后您就别惹事儿。你看看这里，这里真不是什么好地方。我的桌子呢？把桌子给我放中间来。哎，快，桌子，这里。哎呀，爽！浩儿真争气，坐牢都坐得这么出息。小月，你来了，来摆上，大家一起吃。快！小叶，你给兄弟们带酒了吗？没带，你还未及冠，不能喝酒。是啊，爵爷，我们也喝不了酒，现在正当值呢。等改天我们去聚贤楼吃饭，你再请我们大伙喝酒。也成，那就吃饭啊，一起吃。谢谢爵爷，快，都来啊！这红烧肉肥而不腻，这虾也好吃，让我尝尝我的。好香啊！这是谁呀？是来坐牢的吗？进大牢了吧？自不量力，以为自己是个伯爵就了不起了。他是不知道我们世家的力量有多大。这次不能单单只要他5成的份额，我看要8成，要不然这小子不长记性。估计啊，他现在知道我们世家的厉害了。等会儿我们去大牢，也是给他通个气儿，让他知道这件事儿就是我们干的。那当然了啊，他眼下可能不会答应，但是等他坐几天牢之后啊，我估计他就想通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去牢房里问问韦浩，问问他想清楚了没有。走。世家的人，让他们滚啊！老子现在困得很，他们是再烦老子，我现在出去揍他们一顿。去，就按照我的原话说。什么？揍我们？这韦憨子如此大言不惭，看来是被咱们整得气急败坏了。可不是。好，我不给一个阶下囚一本见识。不见就不见吧，过2天我再来，到时候他就得求着我们。唉，他们这些人真是太过分了。我们韦家好不容易出了一个伯爵，他们就要如此打压。是啊，通过这次的事啊，老夫也学摸出来了。韦浩这人虽是性格急躁了些，但人还是不错的，是个讲道理的人。更何况是我们韦家的族人，有什么问题，还轮不到他们这些外人来教训。族长，这个事该如何处置？告诉中书省韦廷，让我们族内的子弟也弹劾他们家族的官员，挑那种身居要职的弹劾，每个家族1个。既然他们想要搞事情，我们韦家也不是好欺负的。行。这些是韦家官员弹劾的奏章，给朕挨个好好调查一下。是，韦家那边刚一弹劾，陛下就调查，甚至还要调查之前几个弹劾韦浩的官员。
陛下这是……快点儿，快走，快点儿！爵爷，怎么回事？那帮人啊，他们都是被韦家弹劾的。这次可是有不少官员被拉下来，差不多得有10几个呢，都是朝堂5品以上的官员。可惜了。韦家弹劾？对呀。韦家弹劾？不是岳父要收拾他们吗？怎么成了韦家弹劾的？难道岳父是借我的身份挑起世家之间的纷争，借韦家的手削弱这些世家的势力？好手段！什么？全都抓了？都被抓了。这次这些家族都损失了人，族长，这样会不会引起我们家族和其他家族的矛盾呢？这怎么可能呢？弹劾是弹劾，以往哪一次是成功的？本来想了，能够抓1、2个就很好了，现在怎么全都抓了？你们族长，你们，韦族长，韦族长，你们韦家是什么意思？一下子弄下来我们这么多官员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什么干什么？就允许你们抓我们家韦浩，就不允许我们弹劾你们家的官员吗？那你也不能一下子弄下来这么多人呢。多吗？韦浩是谁？是我们韦家唯一的一个伯爵。现在被抓进去的那些官员，能和我们韦浩相提并论吗？伯爵又怎样？本就是你们韦家不按规矩办事，难道还不让我们来处理了？诸位，这次弹劾我们也没有想到会成这样。按理说，这样的弹劾也不会让这么多官员入狱。我想，这里面好像有什么我们不知道的事情，是不是你们引起陛下的不快了？凭借一个韦家的弹劾，是不可能拉下这么多官员的。难道是还有其他的势力插手了？诸位，此事你们来我们韦家兴师问罪就问错了。先不说我们有没有这个能力拉下这么多官员，就说你们把韦浩弄进大牢里，韦浩是个冲动的人，你们这么做只会适得其反。你们看着吧，等韦浩出来，你们若能够再拿到琉璃，算你们有本事。他不答应，还想要出来不成？那老夫还真的要看看了。再不知天高地厚，就再弹劾他几个官员。差不多了啊！啊，这就好了啊？还需要多复杂？还真是白花花的盐呐，如此细腻。哎呀，这一锅少说也有7、80斤，用时却只有1个时辰左右，这也太快了。你回去大规模做的时候，多用一些锅，先用大火，然后再小火烘烤出盐就行。成，你就先按我的方法做，有什么问题，随时来找我。老夫这就回去跟陛下复命，多谢韦爵爷，多谢。无妨，我这也是为了天下的苍生嘛。哎，这么好看的东西，
能是盐吗？当然了，这可是韦汉子教我做出来的。又是那个韦浩，这白花花的细盐可比咱们的官盐不知道好了多少倍，而且工部已经验证过了，这个细盐可以食用，没有毒。不可思议，这般细盐堪称理学。那这细盐的产量如何呀？回陛下，韦汉子说，只要有足够的卤水，再有足够的锅，一天少说得有400-500百斤吧。如果有20口这样的锅，那每天可能就上万斤。这么多！恭喜陛下！如若方才段大人所说不虚，这韦浩就凭食盐一项就能够给朝堂带来100万贯钱的利润呐。今年这民部的亏空就补齐了。如果真的有这么大产量的话，那可就不能按照现在的价格卖了。老百姓吃盐不容易，寻常百姓也不舍得，得降价才是。不能说用这个东西去赚老百姓的钱。到时候民部这边商议处置对策，控制一下价格。陛下圣明。韦浩此举可是有功于我大庸，得好好赏赐才是。诸位有什么建议啊？陛下，按如此功绩而言，赏个国公都成。咱们现在前线将士连粗盐都吃不上，韦浩可是解决了将士们吃盐的问题啊！陛下，臣不同意。听说韦浩这小子劣迹斑斑，狂妄无礼，恐难为朝堂所用。确实，现在食盐这一项，为朝堂立下大功劳，可就此封国公，恐会引起其他功臣的不满。现在的国公都是经历过乱世的，战功赫赫，为大庸的建立立下汗马功劳。而韦浩一个魏家官的小子，仅凭食盐这一项获封国公爵位，岂非让那些老将们寒心？长孙尚书此言差矣。这食盐对我大庸何等重要，大家都心知肚明。韦浩这么大的功劳，封个国公，想必其他功臣也不会有意见。是啊，韦浩虽然年轻，而且之前也确实做过一些荒唐之事，但他就是一个憨子，年纪还小，做出些冲动之事也不为过。现在就事论事地说，韦浩就凭食盐这一个功劳啊，不仅解决天下人吃盐的问题，还给朝堂多带来一个进项，弥补了民部开支。这个进项可是会一直延续下去，可以说价值万万贯钱，当封国公呢。对呀，陛下，臣还是不赞成。如此年少就封国公，将来还不知道狂成什么样子。这小子确实说话不经大脑，这么年轻就身居高位，难免遭人记恨。封国公不行啊！这样吧，这小子呢，确实是喜欢惹事，赏一个侯爵可好？会不会轻了一些？是啊，就这样吧。让尚书省拟旨，下午就去韦浩家宣旨。陛下，这韦浩还在牢里面，是不是该放出来了？哼，先不放，先这样关着吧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盐乃国之命脉，历代皆有祖制，朕心忧之。韦浩天资敏达，心怀社稷，于制盐之术另辟蹊径。朕念其功绩卓著，特封韦浩为平阳开国侯。侯爷，钦此。小女替韦浩谢主隆恩。恭喜，恭喜呀！公公，我家浩儿现在还在牢房里面，是不是搞错了？不会搞错的，陛下亲封的，且是朝堂之上商讨过的，你就放心啊。还有啊，陛下交代过了，韦浩侯爷还在监牢里头，也是有原因的，您不必担忧。好，若无其他事，咱家就先行告退。恭送公公。
浩儿可能还不知道这个消息。王管家，你去准备一些好吃的吃食，备一些喜钱。我要去让刑部大佬把这个好消息告诉浩儿。哎，好，还是我自己去吧。我不会是做梦吧？我们府现在是侯府了。这汉子不会是走了什么狗屎运了吧？各位大人，知道自己犯的什么事儿吗？韦爵爷，这韦浩不是被抓坐牢了吗？怎么还如此自在啊？是啊，这里的狱卒还非常尊重他，就连那些刑部官员也是。哎，各位大人，还是赶快招了吧，莫再与我耗时间。啊，我觉得你就问问他。你家有多少钱？钱从哪儿来的？还有，为什么诬陷我？诬陷我对你有什么好处？问。韦爵爷说笑了，这个还在审问，我不管。就这个长得尖嘴猴腮，肯定是个贪官，我插死他！岂有此理，庶子！你还看？还看？还看？不真打！韦爵爷不可呀！哼，含糊我当我不知道啊？你能说我勾结北仓，我不能说你两句啊？啊？你等着，你要是有本事从这儿出去，我一样把你弄回来。你这是？浩儿，浩儿，小姨。你怎么又亲自送过来了？让下人做就行，多累。他到底是来坐牢的，还是来游玩的？我要弹劾刑部那些官员，对这里的狱卒管理不善，狱卒居然巴结囚犯。哎呀，卢老，您消停点得了。现在您还在牢房里呢，得罪了这里的狱卒，你可有得罪受了。哼，老夫还在乎这个？我今天让厨房做了好多好吃的，都是你爱吃的。今儿这么开心？今日咱们府上有喜事。什么喜事啊？你被封为侯爵了。什么玩意儿？啊！今天中午你被封为侯爵了。我干啥了？我坐过牢做成侯爵了？这侯爵！对，来，这个你拿着，还有这些。买点自己喜欢的东西，也都给兄弟们分一分。小姨娘，这可不行啊！这不是别的，这是喜钱。今日我们府上有喜事，我们浩儿现在是侯爵了。恭喜侯爷！这几日多谢大家在牢里照顾我们浩儿，走，吃饭去。我怎么从伯爵变成侯爷了？这汉子坐着牢还能封侯？我们弹劾还弹出了个侯爷！哼！假的，假的！老夫要弹劾韦浩，自便圣旨。闭嘴吧！派人去他家查。哎呀，以后这韦侯爷不得了啊！什么？韦浩封侯爷了？这是刑部大牢传来的消息，还能有假？听说他在牢里活得还挺滋润。此事蹊跷呀！会不会是韦浩背后有什么人呢？韦浩把份额给皇家了？这个我也不知道啊。是不是我们把他逼得太急？这不是给别人做嫁衣了吗？现在还不能确定这个消息。不过我听说，琉璃工房现在是一个女人在管着，韦浩的小姨。我们明天去工房看看，正好和他们谈谈，顺便打听一下，这个女人是谁。好。好。来这边。
劳烦问一下，刚刚进去那个女人是谁啊？也是我们东家呀。你们东家啊？她叫什么呀？是哪家府上的人？这个就不太清楚了。反正啊，我们都喊东家。哦，麻烦帮我通报一下，就说崔家人求见。这让你去你就去，他会见我们的。成。那你们等一下，我去问一问。公主殿下，外面有崔家人求见。崔家的人，现在求见我，是知道什么了？殿下，要不要见？见。也是时候让他们知道，他们惹了不该惹的人，让韦浩进了牢房，这笔账，本宫可得跟他们好好算算。是。搜身。什么？我们也要搜身？要见我们殿下，这是规矩。什么？殿下？难道这里真被皇家接管了？也不知道是哪位公主。进去吧。见过公主殿下。找本宫何事啊？只是商讨一下第5爻琉璃的事情。第5爻琉璃，商讨。谁答应你们商讨的？这是韦浩答应的。韦浩？哼，韦浩可没权利答应此事。现在这个琉璃宫房是皇家的了，就算是一开始，皇家也占了50%的份额。韦浩答应你们了，也许本公主同意才是。什么？长公主？啊！怎么是大用最有权势的长公主？没听清楚吗？此事，韦浩答应了没用，还需本公主答应了才是。现在韦浩在牢里，严重影响了琉璃宫房的生产。听说是你们弹劾的？你们弹劾，让本宫损失重大，现在还想要跟本宫拿货，真当本宫好欺负不成？长公主殿下息怒，此事我们不知道有皇家的份额在，如果知道，断然不敢这样做的。哦，那你的意思是说，如果没有皇家的份额，你们就要把韦浩弄死不成？欺负普通老百姓，你们倒是在行的很呢。行了，没有别的事情，你们就出去吧。这琉璃本宫是不可能给你们的，毕竟韦浩还在牢房里。请。殿下息怒，请殿下再给我们一个机会，我们手里还有很多订单，拿不出琉璃。出去。我们。这边。谁能想到这琉璃宫房居然有皇家的份额在？他韦浩为什么不早说呀？早说了还能有这么多事儿吗？这个韦浩，简直就是拿我们当猴耍，得赶紧想个对策才是，否则我们家族的声誉就会受到很大的影响。到时候，如果别的商人拉着货到我们那边去卖的话，那不是狠狠打我们家族的脸吗？得赶紧想个办法呀。咱们先去找韦家族长，再去找韦浩。当务之急，
得先把货物拿到手再说。韦浩是皇家的人，我们现在不得不服软呐！啊，服软。走走。族长，各世家上都负责人又来了。哎呀，又来干什么呀？想逼我们韦家逼到什么时候？他们真当我们韦家好欺负的呀？哎呀，韦族长，误会了。几位又来我韦家府上做什么？韦浩的事找韦浩去说，琉璃工坊分成的事，老夫可做不了主啊。韦族长说笑了。不知道韦族长可否知道，韦浩这个琉璃工坊有皇家的份额？什么？皇家的份额？怎么可能？韦浩什么时候认识皇家的人了？如果不认识皇家的人，哼，他怎么能坐着牢就封侯了呢？封侯啊！韦浩封侯爵啊！是的，恭喜韦族长，家族出了一位侯爷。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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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确实值得恭喜呀！大喜呀！我韦家终于出了个侯爷呀！恭喜族长！恭喜韦族长！能否麻烦族长去牢里跟韦浩说说，此事就此接过？啊，当然，赔礼道歉的事情我们肯定是要做的，您放心，我们会让家族的那些官员马上停止对韦浩的弹劾。好，说到弹劾，这次可真的是误会大了。你们弹劾韦浩将琉璃卖给胡商的事，实际上是皇家允许的，也就是说，你们在说皇家的不是，甚至是在说陛下的不是。怪不得这么多官员被抓，老夫也是现在才想明白的呀。原来问题出在这里，我们弹劾韦浩，不等于就是弹劾皇上吗？韦族长，那当务之急应该怎么做？不是我在说你们，之前你们就是做得太绝、太嚣张了。现在倒说韦浩是被冤枉的了，看来他们也知道，朕要借韦浩收拾他们。本来呢，朕也是打算明天就让韦浩出去的，传朕口谕，明天天亮，让韦浩就回去。是，陛下。这汉子在牢里就这么进进出出的？我靠！你也起来了？犯什么事了？我就说你不老实，早晚要进来。滚！你看我像是进来的吗？大清早的不说点好的？不是的。来口我的。陛下口谕，你可以出去了。啊？陛下口谕，你可以回去了，还愣着干嘛？收拾东西走。走。你这些东西不要了？要啊，这是我房间，我不来别人也用不了。你们到时候帮我把这些东西收拾归拢一下，我下回还要用。哎，不过侯爷，下次可别再来了，
这里真不是什么好地方。唉，有时候身不由己，不都是被逼的吗？就你这张嘴，哪件事情不是你惹出来的？不行，这维安子翻起魂来，我一个人打不过他。快回去吧，就快下雪了，估计晚上就会下。你看这天，估计是马上下了。你呢？不回去啊？我还当值呢，以为和你一样。你，见过父皇，见过舅舅、大表哥，见过长公主殿下。坐下说。今日你舅舅和冲儿特意过来看你。宁安这是完全长大了，已经落落大方了，你的婚事也该提上日程了。多谢舅舅记挂，但此事还不着急。陛下，冲儿和宁安自幼一起长大，如今也是郎才女貌，实乃佳偶天成。臣斗胆，还请陛下尽早为两个孩子赐婚。还请陛下尽早为两个孩子赐婚。父皇，女儿现在还不想嫁人。胡说，怎么能不嫁人呢？父皇，现在四子还小，母后还需要照顾四子，再加上她现在身体大不如前，外面的事情都是女儿在打理的。表妹，你我自幼青梅竹马，你放心，姑母的安康我定然放在心上。是啊，宁安，舅舅家里你也熟悉的。可宁安的意思是不同意。表妹，要不然，这里就先让陛下和父亲先谈，我们出去走一走。好久没有逛过御花园，不是吗？不去了，我今天早上去过了，没什么意思。最近我挺忙的，就是想要休息一天，哪儿都不想去。宁安近日确实辛劳，此事也不急于一时啊。既然殿下已经累了，那我父子二人就先去拜见一下皇后娘娘，先行告退了。去吧，你们兄妹也许久未见了。是。小姨，我回来了。浩儿，你从大牢里出来了，陛下肯放你回来了？那当然，再不放我出来，我找他闹去。这都关多久了？公子，你回来了啊！你坐牢之前交代我做的那个炉子，我做好了。走走，看看去。你个败家子，好端端的你拆房子做什么？拆它哪有这么拆的？安装炉子呢。这玩意儿有什么用啊？待会儿你就知道喽。王管家，把我那个柴火跟水壶给我拿来。好嘞。净瞎忙，浪费铁。这些铁都是为了明年庄子里的农具准备的，不好买的。公子，你们不是糊涂了？你把炉子安在这屋里，到时候这烟吹满屋子都是，这还怎么待人啊？
哎，怎么没有烟冒出来？瞧见了吧，没烟的，而且还不会有毒。这管子是通到外面的。不信，你去窗外看看。确实，这烟都往屋子外面冒了。哎，行了，把窗户关上吧，冬天开着窗多冷啊。这屋子里确实是暖和了不少。这玩意儿，烧水也好用，我们呢就能随时喝上热水了。我都感觉有点热了，没想到你这炉子还真行啊！我做的东西，那能不行吗？真是。哎呀，现在舒服了，摸哪儿都不觉得冷，家里也不缺热水喽。哎呀，小姨娘、公子，有了这东西，那可要省下来不少木炭呢。柴火府上可是有不少，况且这柴夫每天都会到上都城来卖柴，这补给起来也方便呀。哎呀呀，舒服，这样过冬天才不会冷吧？王管家这东西就一个，还有吗？还有，就是还差点没做好呢。哎，走，带我去看看。哎，走。你说浩儿怎么就这么聪慧呢？这种吃喝享乐的法子，公子可精通着呢。浩儿可不是只会吃喝享乐，如今这韦府也是西城最光鲜的府邸了。还有最能赚钱的聚贤楼和琉璃宫房，谁不知道咱们家出了个侯爷？谁还能比咱们家更有前途？之前都说回家出了个憨子，可他们现在还有人敢嘲笑浩儿吗？憨子怎么了？憨子也封侯，将来还要和嫡长公主成亲呢，谁还有这个本事？小姨娘，你说什么呢？小姨娘，有一位自称魏宁安的小姐登门拜访。什么？宁安小姐来了，快开中门！哎，是。你快去通知浩儿，就说长公主来了。小姨娘，你莫不是糊涂了？长公主怎么会来咱们府上啊？你快去吧。小女见过长公主殿下。看来林小娘子是知道我的身份了。洛姐姐不必如此客气，以后如果不是正式场合，就不必向我行礼了，不然妹妹我可就不敢来了。洛姐姐，殿下可能还不知道，我其实是韦浩的小姨。我知道啊，可是姐姐长得如此好看，我就觉得应该叫你姐姐。多谢公主殿下夸奖，快里面请，外面冷。我是来找韦浩的，韦浩在吗？他……丫头，你怎么来了？这么冷的天也出来，你不怕冷啊？走，跟我去小阁楼。哎，小姨，你就别跟过来了，我跟公主有话说。真是什么话到了这汉子嘴里都变味儿了。戒烟我是傻大汉，于是只会摆手指来掐算。摇头的傻的真可怜，叹气走开。你手怎么那么暖啊？登徒子，我有手炉呢。什么话？你是我媳妇儿，我牵手怎么就成登徒子了？有个手炉了不起啊？行。这屋里才叫暖和。这里为何如此暖和？这是何物？比宫里的火炉还小，竟能让整间屋子都暖起来。
这是暖炉，冬天在家里放上这个，特别暖和。暖炉？嗯，真好，这样以后就不用在屋子里穿这么厚重的衣服了。喜欢啊？等咱俩成婚，我把新房子里铺成地暖，到时候你就可以光着脚在地上跑了。谁要嫁给你了？我父皇要把我许配给我表哥了。什么？表哥？嗯。岳父怎么说话不算话啊？而且他脑子是不是有问题啊？这近亲结婚是会生畸形儿的。哎呀，不行，我得去找他。哎，什么近亲结婚？什么畸形儿啊？这个，就是你跟你亲戚结婚，如果3代以内有关系，那就很容易生出弱智、缺胳膊少腿，甚至是根本生不出来的，在娘胎里面就出问题了，会导致难产的。岳父怎么把你往火坑里面推啊？瞎说，怎么会有这种情况啊？这种亲上加亲的事情，我们这儿到处都是的。那你去查一下不就知道了？你一查，这多少孩子活都活不成。你说的可是真的？哎呀，这事儿我骗你干嘛呀？你表哥叫什么？我不能把他的名字告诉你，但他这人确实讨厌。他以为我不知道，他总去画坊，院子里还有几个通房丫鬟，是他的小妾，大我7、8岁，还想要跟我成亲。这不就是渣男吗？比我都渣！你把地址给我，我非得打他一顿不可。替你消消气。给我消气？我当然更气了，敢惦记我的媳妇儿。等下，你表哥是你母亲的兄弟的儿子。哎呀，那我打岳母的侄儿，岳母我蒙面去，行了吧？出息！你就这点胆量啊？我韦浩怕过谁啊？那你是我的底线，我蒙面那是不想让岳母为难嘛。你知道就好，我也不想让我父皇和母后为难，但我知道，他们都是站在你这边的。啊？真的？嗯。看来我平时这一声声岳父岳母也不是白叫的。松开！韦浩，一点都不想要了是吧？打不着。恭送公主殿下。洛姐姐，这次打扰了。姐姐，差半了吧？无妨。公主殿下，你以后如果有空的话，可以常来。好的，那今后免不了要多打扰了。真没有礼数的吗？丫头，你这样子太假了。这是礼仪，真是。慢走啊。透不出头3更月，带着鬓发窗翻间。我韦浩怕过谁啊？那你是我的底线。我蒙面那是不想让岳母为难嘛。殿下忧心忡忡的去找韦公子，出来之后心情大好。可是韦公子有办法帮殿下解围？那憨子能有什么办法？他不气我就算不错了。对，这个韦憨子啊，总是不着调，整日没个正形，出言莽撞，还老是打架，确实配不上殿下。他是有很多缺点，可这才是一个活人，不是？韦憨子，他小事上是不着调，可是大事上面，他从来都没有含糊过。我交代给他的事情，他都能办好，说过的话也都能说到做到。相比于其他人的虚伪，本宫更喜欢他的耿直。至少，他不会像别的公子哥一样，在外面跟我招蜂引蝶，也不会出去乱玩，更不会做一些大逆不道的事情。
难道我早已对那个憨子……你派人去民部调查一下，所有关于堂兄妹、表兄妹近亲成婚之后，孩子是不是会有畸形的问题，然后把所有的文书都拿来给我。是。陛下驾到！在为宁安的事忧心。大哥为了冲儿的事，日日过来请安。宁安的事，朕之前确实中意过长孙冲。论亲疏呢，他是你亲侄子，知根知底，断不会委屈了我们的女儿。若是之前，朕肯定是不会犹豫的。但是现在，突然多了一个喊朕岳父的憨子，浩儿的确是个好孩子。这韦憨子，你很重视啊？为何呀？你没有看出来，宁安现在每天都很开心吗？虽然嘴上天天喊着韦憨子招惹他了，但是他每天都是开心的。之前在宫里面，虽然也有很多玩伴，但臣妾从未见他如此开心过。加之陛下你一直想跟世家那边联姻，世家一直没有同意。韦浩这边现在的确是个突破口。这次流离的事，可见浩儿不怕世家的人，就连韦家的利益，他处理的也不像那些抱团的世家子弟。而且之前他也说过，他愿意娶宁安，甚至愿意把公房全部的份额都给宁安。你想想看，如果对宁安不是真心的，他会付出如此大的代价。他和宁安交往，朕不反对。一是他现在也是个侯爷了，也说得过去。再加上你说的世家，完全可以。但要说他有能护住宁安的本事，朕倒觉得，更何况这门亲事还涉及到你娘家、长孙家。宁安和冲儿两家一直都是默认的，朕倒是没什么，就怕大舅哥让你为难。陛下不必顾虑我，妾身是真的喜欢韦浩这孩子，把宁安嫁给他，我放心。算了，此事不急于一时定夺。不过你的想法，朕大抵有数了。哎，王管家，公子来了。今天客人怎么这么多？还不是因为您做的那个暖壶。现在这些客人说了，在咱们聚贤楼吃饭，那如沐春风啊，比在府上待着都舒服。别说是老顾客了，就是新顾客都说了，不去别的酒楼了。那必须的。公子，楼上清场了，说是太子殿下在用膳。哦，大舅哥来了，正好。韦东家，你怎么没告诉我你的火锅这么好吃？见过大舅哥。你这称呼，不对，你刚喊姑什么？大舅哥。等会儿，什么大舅哥？是不是搞错了？他们没跟你说吗？岳父跟宁安没跟你说？宁安，公主，姑的妹妹，岳父。对啊，我已经跟岳父，就是陛下说了，我喜欢宁安的事情，岳父岳母我都见过了，他们没反对我跟宁安的婚事。这你都不知道？不能啊！岳父没跟你说吗？大舅哥，
大舅哥，大舅哥，怎么可能？韦东家，你可不要胡说，父皇知道了，非宰了你不可。还有，姑的妹妹宁安还能嫁给你？我胡什么说？我天天叫岳父岳母，那是岳父岳母认可的。殿下，你殿下，姑不是说了，没事不要来打扰姑。殿下，皇后娘娘派人传话，说是请您和韦侯爷前往凤鸾殿用膳。哦，好，你跟岳母说一声，我一定来。是，韦侯爷。不是，是真的啊。哦，对了，我上次跟岳母说了，这次见岳母要带礼物。这到吃饭，我两手还空空的。大舅哥，我不跟你说了，我先走了。哎，等一下，韦浩，你都没说清楚呢。哎，回头说，我去给岳母拿东西去。你先回凤鸾殿吧，记得帮我说一声啊。拍岳母的马屁才是正经事，只要岳母的马屁拍得好，那以后就是给自己弄了个巨大的靠山呢。儿臣给父皇母后请安。怎么就你一个人？韦浩呢？他说给您拿什么礼物去了，说是上回答应的。这孩子，下次一起带来也是可以的。拿什么礼物？这个儿臣就不知道了。父皇，母后，儿臣有个事情没搞明白。妹妹和韦浩那事儿是真的吗？他一直管儿臣叫大舅哥。儿臣怎么说都不管用。他叫你大舅哥算什么？他还称朕为岳父呢。行了，就这样吧。他是不会听你劝的。那不是，这是真的。你这个做皇兄的，妹妹的事情一点也不关心。不是，母后，儿臣哪有不关心？只是。最近不是太忙了吗？天天又要看奏章，只是儿臣做梦也没想到，宁安会喜欢那韦憨子。父皇母后，你们在讨论何事啊？妹妹，这么能瞒，这事儿还瞒着兄长？何事？何事？你和韦憨子的婚事儿。皇兄，你可别瞎说，哪有？这事都还没定下来呢。父皇，母后，妹妹急了，这事儿还没定下来呢。皇兄，你别瞎说，别说。还不承认？你看你脸都红了。皇后母后还在这儿呢。你想着就这样。好了，你也是。每个做皇兄的样子，竟还取笑妹妹。妹妹喜欢啊，喜欢行，喜欢好啊。母后，去！他要是以后敢欺负我妹妹一次，我这做大舅哥的，定会好好收拾他。依母后看啊，以后是你妹妹欺负人家韦浩才是。这丫头在我们面前跟在韦浩面前可是完全不一样的。不过这样也好，能够表现自己的真性情。韦侯爷，让小的来吧。不重，我自己来。哎呀，韦侯爷，娘娘就在里面，让我给您通报一声。不用那么麻烦。岳母，岳母，岳母，我来了。好孩子，快进来。见过岳母。丫头，大舅哥。嘿嘿嘿。哟，岳父，你也在啊？你提的这是什么礼物啊？岳母，这个是好东西。啊。岳母，你往常是不是大部分时间都在这儿？是啊，怎么了，浩儿？哎，行，你们谈着，我去装个东西。你们这也太冷了。这孩子。真是的，他要干嘛？不知道。父皇，这个很好用的，您一会儿就知道了。
殿下，小禅送过来的，说是民部收集的结论。果然是这样。母后、父皇，你们看，这是什么？这上面说，近亲成婚会容易生出有问题的孩子，而且还容易胎死腹中。这啊，是真的，岳母。是韦憨子告诉我的。儿臣一开始还不相信，让民部去调查统计了，没想到真是这样。500家近亲结婚的人家，其中夭折过1个孩子的就有300多家，胎死腹中的孩子更多，而且出生以后就有问题的孩子也有100多个。怎么会这样？民部肯定没有查多少女子为此难产而死。难产而死？父皇、母后，你们为何如此看着妹妹？你舅舅想让宁安嫁给长孙冲。长孙冲？如果真是调查的这样，万万不可啊！父皇，王德，陛下，让民部进一步调查此事，朕要全大雍的统计。如果果真如此，这将严重影响我大雍之江山社稷。遵旨。你去调查此事，也是为了不想嫁给冲儿吧？不想。为何？就是因为喜欢韦浩吗？就算没有韦浩，女儿也不想嫁给长孙冲。他都那么大了，府里还有好多的小妾，还是画舫的常客。女儿在外面就时常听闻他的传言，说今日又带府上哪位去画舫玩了，明日又带哪位了。母后，您也不希望女儿嫁给这样的好色之辈吧？还有这样的事？千真万确。舅舅也是，不就是想通过我来保证他们一家子的荣华富贵吗？他也是皇兄的舅舅，不也都是一样的吗？为何还要通过我？好了，不想嫁过去，就不嫁过去。但是，你也不要说这些得罪你舅舅的话，毕竟你舅舅对于本朝也是有功劳的啊。女儿知道，女儿从未在外面乱说。多谢父皇、母后。傻丫头。好了，大功告成。你们有没有觉得很暖和呀？是暖和了些。韦浩，这是什么？这个叫暖炉，很好用。只要屋子里安装这么一个炉子，整个屋子都暖和了。真的很暖和。岳母，这个是不会冒烟的，所以不用担心呛烟，更不用担心炭毒。我在家已经实验一番了。嘿，对了，这个管子呢是通到外面去的，让宫女注意一些，千万别堵住，要不然就烧不着了。这个底下用的是木柴，木柴可比炭火便宜多了。好。哎，这么小个炉子能让这么大的屋子暖和起来？当然了，岳父，不是我说你，岳母这屋子这么冷，你就不会想想办法？你也不行啊！这韦憨子，你没事儿，说我父皇不行干嘛？岳父，你瞧瞧，岳母平时都是自己一个人，有时还要带那么多孩子，你也不知道想想办法。是真不想让这儿暖和吗？外面的天气本来就冷，朕的甘露殿也是冷，到了晚上睡觉更冷。哎，满朝文武想不出一个办法，我一来，就想到办法了。丫头，外面还有一个，一会儿去你那儿装啊。哎，怎么？有媳妇儿的，有岳母的，就没有岳父的？朕可是需要在甘露殿批折子，那边冷的不行，
你这小子怎么就不能考虑一下岳父呢？先给父皇吧，父皇需要御证，每天要批阅好多奏章的。你瞧父皇的手，都生冻疮了。岳父啊，我家里没铁了，官铁我也买不到。那，你那儿怎么办？朕有，朕给你，有多少？1000斤，有吗？有，等会儿就让人送到你们家去。那行。哎，丫头，等明天，我给你那边送过去。好了，都别站着了，去那边坐下吧。添柴的事情交给他们就可以了。原本冬天就难熬，生了孩子后就更怕冷了，还有几个孩子总是在这里爬着玩，现下真是太好了。韦浩啊，等会儿把甘露殿那个装上，以后朕就用这个了，真舒服，哪儿都舒服。成。韦浩，给姑爷弄一个，姑爷批奏章，平日里冻得不行。放心，1000斤铁的能弄好多个。哎，对了，岳父，我到时候直接给你10个，你看哪里需要你就装上，反正也简单。10个不够，这样，朕给你2000斤铁吧，你给朕送来20个吧。后宫的宫殿里也都需要装一个才是，还有朕的卧房也需要装一个。留俩，给你仨。岳母，以后你遇到困难了你就找我，我给你想办法。岳父，我刚刚没说错吧？你作为一个皇上，这点事都搞不来，这是。韦憨子，你给朕闭嘴啊！哎，不是你这张嘴就不能不说话吗？韦浩，你真行，我真不知道你这张嘴到底是怎么把我妹妹骗到手的。骗？我骗？你问问他，你问问岳父，都是他们来骗我。我还没找他们呢，他们能组团来骗我。闭嘴！没事提这个干嘛？那个工部那边，段伦一直没能按你给的配方制出盐水，找了朕好几次，让你去工部。工部侍郎的位置一直空缺着，段伦年纪大了，有点后继无人的感觉。韦浩啊，朕还是相信你格物的本事的，你想不想去工部任职啊？什么？工部侍郎啊？我才不干呢！韦憨子，你好歹是当朝侯爷，一上来就让你去当工部侍郎，多高的官职啊！你居然说不去？我可没那个精力。再说，我人生理想也不是当官啊。那是什么？睡觉睡到自然醒，数钱数到手抽筋儿。你个憨子，还能把懒说得这么正大光明？我明天可以去工部帮他个忙，反正不做官。我觉得当个侯爷挺好的。好了，陛下，韦浩现在还未加官，确实不合适。当值的事等加官了再说吧。嘿嘿嘿嘿，还是岳母对我好。你呀，先用膳吧。哎，走。守错宫了，宫部这么穷吗？这玩意儿能抽多少水啊？瞎搞！哎呀，这支架也不对，水位一高，支架就塌了。哪来的毛头小子？出去，出去！不要打扰老夫。你还不信？行，修吧，到时候塌了别怪我没提醒你。
你这什么玩意儿？吓我一跳！什么玩意儿？工程车？拉力不够，最少需要增加2组齿轮，但加2组齿轮会不会吃不消啊？去，走开！嘿，我来指导你们，你们还不领情？哎呀，韦侯爷，哎呀，您可算是来了。段尚书，哎，请走。那也啊，还是不成。杂志相比之下还是很多，但是比之前那些已经好了不少。可关键是我们做出来的盐，它没有那么细呀。好熟悉的味道。哎，侯爷不可！侯爷，侯爷，侯爷，你没事吧？还没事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在那儿研究火药，我不小心没控制好，结果给点着了。哎呦，原来是火药啊！研究的咋样了？这位是我们工部的一个主事，天天说要研究火药。他就是看了江湖片子做出来可以燃烧的土，他也想自己做出来，结果3年了毫无进展。哎呀，火药还是有很大的作用的，只要研究出来了，对我大庸肯定是有巨大的帮助。哎呀，韦侯爷，还是你有眼光啊！这火药要是弄得好啊，肯定能够有大作用的。哎，比如说能点着一些我们平时点不着的东西。哎，还有，如果我军对敌人作战的时候，给他们的粮草上弄上一些火药，一点火，那火药就迅速的蔓延呐。哎，那个时候敌军他来救火，他都来不及呀。这样我们就能够迅速的摧毁敌方的粮草了呀！什么玩意儿？那汽油不是更快吗？汽油，你这纯浪费火药啊！你听韦侯爷这意思，您也会制作火药啊？一个毛头小子居然到我面前说会做火药，韦侯爷啊，老夫年纪长你不少，你可切莫说大话才是。这火药岂是你这样年纪的人就能做出来的？又不难。哎，你等着，我现在就给你弄点，让你见识见识。段大人，给我准备几个竹筒。竹筒？竹筒不知道什么？去呀！怎么了？你怕我把工部点了呀？你们打听打听我韦浩多有钱，就你们工部这房子，我一天赚好几间呢。这侯爷，咱们还是抓紧去研究细盐的事儿吧。这个火药它不重要，无妨，用不了多长时间，省得你们工部那些人啊，天天用鄙视的眼光看着我，好像他们多厉害似的。不是我吹牛啊，就整个工部所有人加起来，论造东西，我说第2，那谁敢说第1啊？哎，去！难怪陛下说这个韦憨子说话从来不经大脑，说的那话能气死人，不知道得罪了多少人。这是近亲成婚？陛下，我家也如此情况。以前不知道为啥，没想到是。陛下，此事需重视才是。如果是真的，一定要严抓此事。我大庸人口本来就少，之前战乱，不知多少人丢了性命。如今大庸稍微安稳了一些，正是需要繁衍人口才是。陛下，为何突然调查此事？之前是韦浩和宁安说的，又是韦浩。之后，皇后跟朕又派人去调查了。
民部那边，你们要派人再去调查。若果真如此，从今以后要禁止近亲成婚。当然，礼部和吏部那边也要多加宣扬。是，尤其是各地的官员，一定要让他们严抓此事，绝不允许此类的事情发生。瞧瞧，触目惊心呐！一年因为这样的事情，夭折了多少孩子，多少大人跟着丧命啊！是。来人！陛下，可知是什么地方传来的声响？回陛下，听声音像是从工部那边传过来的。陛下，让老臣去看看。好。你们都去斋堂，留下来一起午膳。是。福记，你留一下。哎。福记呀，此事一开始朕和皇后还以为是宁安编出来骗我们的，没想到果真如此。所以，宁安和冲儿的婚事，我们还是要认真考虑了。有了这些奏报，还有的考虑吗？皇上和妹妹定然不会同意了。陛下，若果真如此，是该好好考虑考虑。陛下，陈国公派人来禀，刚才闹出动静的是韦侯爷。韦憨子，他又搞什么？哎，韦浩，你屡次让老夫不快，那就不要怪老夫对你不客气。各位大人，韦浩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哎呦，岳，还不能叫吗？不是出了牢就能叫了吗？不能。哦，陛下，我今天不是去工部看研吗？就顺便帮工部调制了一下火药，因为第一次实验，所以就多放了那么一点点。啊，如此说来，这动静是你闹出来的啊？陛下，这韦浩惊扰圣驾，微臣以为应当严惩。你哪位啊？韦浩，这是长孙上书，不可无礼。长孙冲的爹？哦，舅舅啊！什么舅舅？你不就是那个儿子想娶宁安的那个舅舅吗？庶子，你竟敢！真是你，那我就得给你说道说道了。韦憨子，陛下，陛下，韦侯爷刚才帮助工部调制火药，这火药的威力巨大，若用在军队之上，那我们大庸军队的实力将如虎添翼，至少能减少70%的伤亡啊！这个东西这么有用啊！韦浩，这个药到底怎么回事？陛下，我们已经在工部实验了，不小心炸了座房子，威力绝对没问题。对，韦侯爷所言不假，工部之人呐，人人都可以见证，这火药威力实属惊人，把他们都给震惊到了。这还只是粗制的火药，等我提纯了，我估计城墙都能给它炸了。什么？炸城墙？韦浩，休要在此信口雌黄。是骡子是马，拉出来溜溜。各位要是不信的话，我当场就可以展示火药的威力。陛下，老臣刚才听那工部的爆然之声，如同这雷霆一般。也想见识见识这火药到底为何物啊！哎，俺也想看看。好，段大人，火药给我。陛下，这火药的威力实属太大，还请您和各位大人移步到空旷的地方验证。哎，不必了，开始吧。啊，在这儿炸呀？炸。哦。
哎，陛下，这火药的威力很大，你们还是离得远些比较好。这还不够远吗？不够，一会儿还有7浪呢。哎，退后。陛下，龙体重要，还请上面观看为好。好。九九，你赶紧上去。哼，就要再跟老夫攀亲带故。老夫这把年纪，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？哼，一个小小的火药，就能让老夫在乎吗？哎呀，好言难劝，该死的鬼！贪小鼠辈！是啊，果不其然，韦浩小儿乃虚张声势，诓骗我等，此等行径就应严惩不贷。陛下，陛下。这简直是雷霆之威呀，比工程车都猛啊！父亲，韦浩小儿，你设计老夫！哎，我可让你后退了啊！大伙儿都听到了。对，韦后爷刚才确实劝了。陛下，长孙大人好像受伤了。快，请太医送府姬下去休息。是。让你不听话！哎呀，好，这是好东西呀！老夫喜欢的很呐。怎么样，震撼吧？就这么个东西，就有这样的威力，哎，你是怎么弄出来的？再说了，这个竹筒里面到底装了什么呀？火药啊！这位叔叔，要不我帮你身上试试？汉子，胡闹！那个还有，这火药对大庸至关重要，你可切勿泄露出去。哎，必须的。给朕看看。哎，陛下，你龙体金贵，玩这个不合适，我替你看看。走了，去远点啊！你们跑远点啊！哎，你别在手上点啊！哎！竟是千军万马，如此神威，汤臣手势，是呀，如此敌国铁骑，竟不足为惧啊！美哉，壮哉！朕仿佛看见我大庸铁骑驰骋疆场，轻而易举炸平要塞，横扫天下的气势啊！神经病啊！差点命都没了。韦憨子，这火药威力如此凶猛，谁教你的呀？我自己研究的。我早就说了，我是天下格物第一人啊！我之前跟工部那些人说，他们还不信。不是我吹啊，就那些工部人加起来都不是我一根手指头。就他们。行了，你这爱吹牛也是个毛病。我吹牛？那你问问你们工部的人，知道火药怎么用吗？啊，就光对付敌人，就有多少种用法呀？今天不是演示了吗？就那么些用处，无非就是扎着城墙，吓吓敌人。如果用在战场上，就是这些作用。
至于对付敌人，还要靠步骑工兵。无知！你再说一遍试试。你还说我不学无术呢？我说什么了？哎，岳父，你看。这是我今日在制火药时顺手帮工部画的2张草图。如果我大庸能制备这些东西，就是全世界的敌人捆在一起，都不是我大庸的对手。你就让工部照着做就是了。这真能实现？我韦浩，只有我想不到，没有我做不到的。韦浩啊，这火药你的功劳很大很大呀！想要什么赏赐，尽管说。岳父，什么赏不赏？你只要尽快把宁安公主嫁给我，其他赏赐都不值一提。这其他的都不要，都没有娶宁安重要。当然，如果要是能有个什么封赏，好。那朕的宝贝闺女就便宜你这个憨子了。妈，这就同意了？岳父这就松口了？朕和皇后商议过了，答应给你和宁安赐婚，圣旨择日颁布，婚期就定在大雍7年初。朕会吩咐礼部那边做好所有的准备。那宁安的，要不是宁安墨允，朕岂会这么快就便宜了你这憨子？多谢岳父，多谢岳母。你小子也别太得意，你可知道这圣旨一发出去，你会面对很大的压力呀。压力？我成亲有什么压力？谁敢给我压力啊？你难道不知道世家不允许自家子弟和皇家联姻吗？啊？还有这样的规定？韦浩啊，这件事情没那么简单，你可能会遭受各大世家的极力抵制，到时候比这次琉璃工坊的事还要严重，你们韦家也不会出面保你，甚至会被其他的世家逼迫，把你驱逐出韦家。我就奇怪啊，我和宁安成婚关他们什么事儿啊？还把我驱逐出家族，我韦浩可不怕，把我逼急了，我就干掉他们世家。你能有这份坚持，朕很欣慰。世家必然会有所行动，到时候皇家也会出面和你一起对抗。岳父仗义，那我就先回家等圣旨了。好。Yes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韦世子韦浩，天资卓绝，心思巧慧，朕深嘉许。宝清长公主聪慧明达，心怀社稷，安定民生，其贤德远见，朝野称颂。二人德业相契，心意相合，实乃天作之合。朕特下此诏，赐韦浩与宝清长公主缔结婚约，则即日传婚，钦此。谢陛下。韦家竟敢与皇家联姻，简直挑战我等世家底线！哼，韦家何惧？崔兄弟已经有了应对之法，走，走。太好了，你和公主的婚事终于定了。你性格那么冲动，将来要是被谁算计了，侯爷的身份都保不了你。现在可不一样了，你和嫡长公主要成婚了，我看以后谁还敢欺负你？小英怎么还哭了？我才没有呢！你现在婚事已经定了，我要赶快去给姐姐姐夫去信，让他们都回来。谢谢小姨这么多年照顾我，等我结婚了，你就可以去享幸福啦。
浩儿，你要赶我走吗？啊？我不是这个意思啊！我从来就没有想过小姨你会离开我啊！公子，你可真不会心疼人。小姨娘当年为了你，那不知道拒绝了多少门婚事，至今尚未婚配。你可曾过问过？哦，哎，你看看我，以后你看上哪家公子了，我帮你搞定。嗯，你果然是想赶我走。不是，我从头到尾都没有要赶你走的意思，我还想着新房装修好了把你接过去一块儿住呢。瞎说什么呢？你和公主的府邸，我过去像什么样子？那怎么了？你若一直不嫁，我养你。你这个臭小子，你说谁嫁不出去呢？是不是我嫁不出去？你说谁嫁不出去呢？你再说一次，你再说一次。小姨娘，小姨娘，族长那边派人传话，说请您过去一趟。果然，世家这一关还是得过。见过族长，见过各位族老。林小姨娘啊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此时为何一点消息都没有？什么事情啊？就是韦浩和长公主的事情，陛下都已经赐婚了呀。啊，这个事情啊，我今天来也是要跟大家说这个事儿的。这个月22日。浩儿要在聚贤楼举办和公主的订婚宴，到时候还请大家都到场啊！你难道不知道我们世家之间的约定吗？不能娶陛下的公主，不能和皇家联姻呐！啊，这个事没人跟我说过呀。啊，也难怪。我一个弱女子，这么多年，各位族老也没有对我正眼相待过，族长更是将我和浩儿赶了出去，这不知道也是应该的，这也是小事。但是浩儿要和公主成亲这事，可是好事，是吧？哼，好事儿！你们破坏了我们世家几十年的盟约，还是好事？这个责任，你承担得起吗？就是。这话就严重了吧？世家的关系，什么时候要靠这样的约定了？再说了，浩儿的婚事与你何干？你在这说三道四的，算怎么回事？这是韦家的事，什么时候轮得到你来指责了？韦族长，这就是你们韦家的子弟不成？我姓林，严格来说，算不上韦家的子弟。林小姨娘啊，兹事体大，韦芙蓉不在，让你当家，你不要不当做一回事啊！一件小小的亲事，就被你们说的这样严重。浩儿要和谁成婚，那是我们的家事，这个你们也要管吗？这算是哪门子的道理？你好，那出了事情，你家承担得起吗？能出什么事情？又关我们家什么事？是你们非要搞事情。反正我林洛今天就把话放着，浩儿要和谁成亲，你们敢来搅和试试？坐下，坐下说。林小姨娘啊，你这样做啊，只会害我们韦家陷入危险的境地。你不能因为这桩婚事就毁了我们整个韦家的前程啊！韦族长，像韦浩这样大逆不道的子弟，你们韦家还不驱除？你们有什么意见，就拿出一个章程出来，需要我们韦家怎么处理？现在事情已经发生了，大家都不愿意看见，
哎呀，你们继续这样咄咄逼人也不是办法，终归还是要解决的。此事我们还要问族长的意思。不过，韦浩如果能够退婚，此事我就当作过去了，不予追究。不可能！你说什么？那我们就先告辞了。还希望你们韦家处理妥善，否则韦族长，你应该知道我们会怎么对待你们那些韦家族人。林洛，难道你希望老夫真的把你们全部逐出家族不成？你可要想清楚啊！无碍，反正我和浩儿已经搬出去了，跟被逐出家族也没什么区别了。此事你还是慎重一些才是啊！还慎重什么？姐夫的8个姐姐，还有浩儿的8个姐姐，就是因为听了你们的劝，嫁给这些世家的偏远旁支，日子过得清贫不说，我们连照应都照应不上，想要探个亲还要去巴蜀，一来一回就是1年有余，还不如嫁在上都呢。还慎重，反正你们这次谁劝都没有用。你难道不知道这件事万一让其他家族的人不满意，韦浩的那些姐姐姑姑们可能会被全部休掉啊！什么？简直无耻！这个也不是不可能的，毕竟韦浩违反了世家的约定在先。韦族长，这些世家就是这样办事情的吗？一点道理都不讲。难怪浩儿对世家一点好感都没有。回去好好跟韦浩说，不能因为他要娶妻，就让自家的那些女妻全部被休啊！小姨，有啥？我刚刚去了族长那边，世家对于你要和长公主定亲的事非常的不满。浩儿，这个事情你可要考虑清楚才是。关他们什么事儿？你不用搭理他。是不关他们的事，不过如果你不退婚的话，那么你的那些姐姐们就有可能会被休，包括姐夫的姐姐，你的那些姑姑都有可能被休。他们敢！浩儿，我也没想到他们会这样做，但是如果我们不退婚的话，他们真的会这么干的。我去找他们。你找他们有什么用啊？你要打他们一顿不成？打他们一顿？我打他们都是轻的。我去公馆拿我药，老子炸死他们！敢欺负我韦家的女人啊！就因为我要结婚了，就把那些韦家已经出嫁的女人全部休了，这我还能忍？哎，浩儿，你不要冲动啊！小姨，你放心，你信不信？我就是把上都世家那些负责人的宅子全炸了，他们还得过来求我，不求啊！那我就把他们世家连根拔起，我让他10年之内再也没有世家这个说法。我浩儿，你放开，放开！不是我炸他们是白炸，我又不傻。浩儿，三思而后行。哎呀，小姨，这次让我按照自己的办法来行事，我这次就是要把他们都按在地上，还要他们自己来求我。哎，浩儿。你可千万不能骗小姨啊！
他们要是真的这么干了，实在不行，小爷给咱们家的女人每人100亩地1处宅子。但你要出了什么事，你让我怎么办？小爷，我岳父是陛下，是皇上，他们拿我怎么样？我还怕他们不成？我跟你说，世家就是这样，你退一步，他们就步步紧逼。我之前琉璃的生意是不是就这样啊？到现在我一样不败给他们。哼，这件事儿你就甭管了。浩儿，哎呦！你快去跟上公子，别让他打架，快去！好。哼，这个长孙英受一点伤就要休沐半年，朕看他就是记仇，朕给韦浩和宁安赐婚。世家那边没有动韦浩吧？没有，现在还没有什么动静。只是世家在上都的那些负责人，昨天去了韦元照的府上，林小姨娘也去了，没有谈拢。林小姨娘不答应退婚，但是世家那边极有可能会让家族休掉从韦浩家嫁出的那些女人。什么？世家会这么干吗？老奴觉得会，他们必须给韦浩一个警告，同时还让陛下知道，这件事情不单单是韦浩和公主的事情，也是世家和陛下的事情。如果这次他们没能阻止他们两个成亲，那么就证明世家在陛下面前要全面落败。这些是那些族长不愿看到的。没错，他们一定会逼韦浩的，但是朕没有想到他们会这么无耻。那些妇人可都是无辜的，甚至有一些都嫁了几10年了。他们这样做，这简直就是不要脸。韦浩他是一个很有孝心的孩子，若是让他家的女人受到如此侮辱，老奴觉得他可能不会干。没有想到世家会用这样的方式来给韦浩压力。这事儿得看韦浩的，但是以老奴看，韦浩怕是顶不住。何人？我，韦侯爷。你等会儿，我去通报一下家主。通报个屁！先送你们一个没有铁屑的。里面的人都后退啊！一会儿受伤了，别怪我没提醒你们啊！是不是工部在验火药？不是让他们在城外验吗？回禀陛下，禁卫军会去询问的。怎么了，家主？家主，怎么回事？你快出去看看吧！大门被……你说呀！就那个巨大的响声，大门开了。什么？我的门怎么？
我的门怎么？韦浩，崔雄凯，听说你对我和长公主的婚事有意见？你想干什么？竟然敢打上我的家门！来人啊！家主，把他给我打出去！给我打！是。来，都上来试试！一会儿我就给你们丢人群中，看你们能活下来几个人！韦浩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你对我和长公主成亲有意见，还要休了从我韦家嫁出去的女人啊？你有没有这回事儿？明明是你有错在先，当初各家族都商量好了，谁都不能和皇家联姻，你犯错，反倒怪我们了。我这是犯哪门子错？啊？你们的约定关我屁事儿！老子的婚事你管得着吗？还休了我家的女人，你休一个试试！崔雄凯，你给我记住，10日之内叫你们家的族长来上都城见我。10日之内不来，1个月后，上都城就会有10万种不同的书。你看我10年之内能不能将世家连根拔起？你放肆！还连根拔起，还10万种书，你有那个能耐吗？你通知你们族长就是了，来不来是他们的事。另外，你敢休我韦家1个女人，那就没得谈了。1个月后直接来买书吧，我保证那些书生需要的书我都有。韦浩，你等着，我就不信了，没人能压得住你。好了，都让一让啊！我把你家客厅给你炸了，警告你一下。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给我拦住他！来，谁敢上前？快跑啊！快跑！记住了啊！10日之内让你们族长来上都城见我。韦浩，老子跟你拼了！来，这个可是装铁线，绝对能够炸死你！我让你们拼！走，大家。韦浩，韦汉子！陛下，这个爆炸声不像是从宫部传来的，应该是从皇宫外面传来的。韦憨子，报！回禀陛下，宫部并没有制造火药。懂得使用火药的也只有韦浩和程三福，但是程三福肯定不会这么玩，唯独就是韦浩。派人去看看。啊不，你亲自去，换上自己的衣服，看看到底是不是韦浩在用火药。如果是韦浩的话，你就当作不知道，回来汇报给朕。是，陛下。韦汉子，你疯了！王晨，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跟个缩头乌龟似的，还把夫人推到自己的面前，你简直不是人啊你！假的！奇耻大辱啊！我王晨这几10年从未受过如此欺辱。啊，2件事。第一件事，我韦家的女人，你们要是敢休了，到时候上都城每个月会出售10万本书，记住了，是每个月。第二，让你们族长10日之内来上都城见我，
来不来是他们的事儿，你只管写信就行了，大不了到时候大家一起玩完。韦浩，你太嚣张了！今日你韦浩不给我下跪道歉，我哪怕是告到陛下的……随便你告。不过，今天带来这么多好东西，不用就浪费了。先把你炸成个王八瘸子！哎，别！我错了，韦侯爷，别点！别点！侯爷，你看有什么事儿好商量吗？你和我都是有头有脸的人物，这不至于啊！谁让你笑了？我今天就是来通知你的。韦家的女人你也敢秀？真当他们娘家没人是不是？还有，我跟谁成亲，关你什么事儿？碍着你了。这个，韦侯爷，我们之前肯定是有很深的误会。金银财宝、美女佳人，就当做是我给韦侯爷赔罪。去一边去！这韦侯爷，你看这么多人看着我呢，给我点面子。我还要赶着去下一家，我刚说的话你记住没有？自然。走。去杀我一人！这个死结是解不开了。哎呀，老天哪！我韦家怎么会出个这么个玩意儿啊？还炸了人家的府邸，老夫该如何跟他们交代呀？组长，不好了！韦浩炸了好多世家的府邸，他马上直奔我们而来啊！韦汉子来这里干什么？快打开大门！快打开大门！快！韦汉子，你疯了！你韦家的祖宅你也炸，老夫最近可没有惹你啊！韦侯爷。咱们可都是本家呀，用得着这么炸吗？你懂什么？组长，我这可是在帮你啊！其他家族的大门我都炸完了，你家的不炸，他们不来烦死你。现在你家大门炸了，你就清静了。我估计他们不会来找你。韦浩，老夫饶不了你。那我就炸客厅了。别！这个客厅可是保存了100多年的老物件，你炸了，老夫跟你没完。那你倒是叫他们过来拦我呀！快拦住他！拦住这个不孝子！成，不炸就不炸。回头我让小姨给你送10万钱，你们自己交啊。1万块钱，少1文钱，我派人去拆了你家大门。拜拜。死汉子！就知道欺负自己家的人。组长，现在该如何？该如何？该干嘛干嘛去！走。还算这小子有良心，没炸了前厅。不行，得找他韦元照要个说法。这次，我看他韦元照还怎么说。韦浩把咱们世家的脸都擦在地上了，他韦元照要不给我一个满意的答复，我跟他没完。走。家主，韦元照家的大门也被炸了。什么？连他自己家族长的门都炸？是的，他自己都快气晕了。叫人去把客厅修了吧。是。此事，咱们绝对不能饶了韦浩。告诉咱们家族那些官员，让他们继续弹劾他。韦浩是当朝侯爷，
皇帝的准女婿。这件事情，皇帝不给咱们一个满意的答复，我们绝对不放过。什么？真的是韦憨子？是的，陛下，他炸了世家在上都城负责人家的大门，连韦元赵家的大门都给炸了，现在已经成为上都城的笑谈了。这小子从哪儿搞的火药？回陛下，这个臣就不清楚了。估计是他自己配出来的吧？他可是有配方的。陛下，这个事情，世家定然会弹劾韦浩，要如何处理呢？处理？为何要处理？啊？炸就炸了。这样都没事？陛下是有多宠韦憨子啊？陛下，这些都是御史大夫刚送来的，说都是弹劾韦侯爷的。放那儿。是。韦浩炸了那些世家的大门，朕很痛快，还让朕处理韦浩。这个女婿那可是干了朕一直想干的事，朕还能真的处理他？程主持，臣在。你亲自去通知韦浩，明天一大早准备去刑部大牢带上东西。啊，这去坐牢还提前通知他吗？记得告诉他，带一套换洗衣服就成，太多的东西不用带，但是书一定要带，不要天天就在里面打牌，要看看书，天天不学无术的，以后如何为朝堂办事？是陛下，那臣现在就去。不用，你下了职再去，不要让别人知道就行。是。听到了，今天外面的爆炸声，估计全上都的人现在都知道了。宁安在宫里面激动的都流眼泪了。这孩子，为了宁安，真的什么事都做得出来，连世家负责人的大门都敢炸。哼，炸得好，必须杀杀他们的嚣张气焰。你瞧瞧，现在我大雍的商家还剩多少？世家聚集了多少财富？陛下，此事浩儿可是会受到处罚。民间的事情，他们捅到朝堂来，朕可处理，可不处理。但是需要韦浩去牢里待几天，也需要平息一下世家那边。但是要说处理的多严重，那他们就是做梦了。昨天刚颁布的圣旨，他们就开始闹事。他们是欺负韦浩啊，还是欺负朕呢？还有脸把弹劾奏章拿到朕的案头上来？啊！小姨，你有话好好说。好端端的炸人家大门干嘛？想吓死我呀！我不是跟你说了，人家世家的势力有多大，你还不长记性？炸了就炸了嘛，我不炸，难道让他们去休了我的姐姐、姑姑、姑奶奶啊？那现在呢？人家更要休掉了，还刚好就是这个借口。成事不足，败事有余。我不跟你说，关键是你根本就不信任我。要不是人家族长派家丁来要了10贯钱修大门，我还不知道这个事儿呢。不是100贯吗？居然只要了10贯钱，那族长什么时候人变那么好了？你现在犯了这么大的错，陛下和皇后娘娘那怎么说？妈，他们让城主迟来说了，说我配合一下，坐几天牢就可以。小姨，你帮我把牢里用的东西都再准备一下啊！我困了，我先去睡了。怎么又要坐牢？韦侯爷，我没花眼吧？您才出去几天呢，怎么又来了？哎，
还是我那房间吧，走。不是侯爷，您这次又是因为什么呀？这你都不知道？你昨天没听见那爆炸声啊？听到了。那我弄的。啊？不是侯爷，您这他是谁啊？怎么这么好的待遇？1年进5次刑部大牢的人，进来几天就出去了，人比人气死人呢。确定抓进去了？确定，很多人看到韦浩被刑部带走了。总算是进去了，就算他在里面有多逍遥，那也是刑部大牢。看来我们的那些弹劾奏章还是起作用了。这一次倒要看看他怎么能嚣张得起来，还敢让我们的组长来见他，他以为他是谁呀？好啊，抓进去就好，让我们各家的官员继续弹劾他。这次无论如何，也要削掉他的爵位。如果能削掉侯爵，我看他怎么和长公主成亲。太嚣张了，府上的正堂还得重新装饰，这得花多少时间和钱呢？关键是，这次我们世家的名声算是扫了地了，不知道外面有多少人在看我们的笑话呢。最近上都发生的事情，你们都通知各家族长了吗？当然了，那韦浩说，如果10日之内不来上都城这里见他，他每个月就以10万本书。我呀，哪敢不报啊？谁知道他说的是真的假的？死汉子！你说你没事炸人家大门干嘛？不理他们就是了。我们成亲跟他们有什么关系啊？哎呦，那能行吗？我们成亲，他们说三道四的，算个屁呀！你放心，有我在，你没事啊。你放心，我过2天就让复活放你出去。嘿，无妨，岳父说了，3、2天的事儿。那就好。如果父皇不把你放出来，我就去跟母后说，让母后替你做主。嘿嘿，还是岳母对我好。这2天没事儿，你就不要出门了。放心，他们也蹦跶不起来。遇上我，他们算是遇上对手了。他们之前敢欺负别人，你看他们敢欺负我吗？我说炸他们家大门就炸他们家大门，连他们家客厅也炸了。没事儿，你不用担心我，也不用担心我们的婚事。我可还有杀手锏呢。他们要真逼着我退婚，我分分钟让他们哭着喊我爷爷。启禀陛下，韦浩私自使用工部火药炸了各世家大门，此事必须严惩。是啊，况且火药可是工部管控的东西，韦浩是怎么弄到的？给我弄点火药。谁得罪你了？快点去准备就是。到时候你可不能对外说是我给你的成品。难道没人告诉你，这个火药是韦浩弄出来的？现在工部的配方都是韦浩给的，韦浩弄出火药来有什么奇怪的？再说了，你们一个个瞎起什么哄呢？只是一个民间打架的事情，弄到朝堂来，这像话吗？哼，怎么，这个朝堂是世家人开的不成？哦，世家人打个架就弄到朝堂来，这里可是讨论天下大事的地方。臣恳请陛下不要搭理这件事情，这个他根本就不是在这里讨论的事情。诸位爱卿，朕就想知道，如果这2个人是民间的百姓，他们互相打架了，把对方的大门炸了，把厅堂炸了，会闹到这里来吗？如若不上书到这里来，那应该去何处申冤呢？难道是去上都县令那边吗？上都县令可是没有权力管韦浩，韦浩可是侯爷，而且臣对韦浩也有所耳闻，此人喜欢打架，而且在西城那边都打出名来了。还有据臣所知，此人屡教不改，不配为大庸侯爷。陛下，您不能因为
韦浩是您未来的女婿，就如此包庇他。陛下，现在韦浩和长公主还未成亲，臣以为不应该把长公主往火坑里推啊！是啊，陛下是啊。请陛下下旨削去韦浩侯爵之位。请陛下下旨。诸位，听老夫说两句可好？韦浩有错，这个不争辩，需要赔礼道歉就赔礼道歉。但是你们说要削去韦浩的爵位，这个老夫不同意。首先，韦浩的伯爵是靠协助长公主获得的，这个功劳对大庸自不必多说。侯爷呢，则是靠提炼出细盐而获得的，细盐诸位府上肯定都买过，关键量大，百姓都能买得到。这样的功劳，就是因为和那些人有了冲突，就要削掉爵位。诸位，如果此事传到百姓当中，百姓会怎么评价这个事情？会怎么议论这个事情？是说陛下昏庸，还是说世家霸道？现在百姓当中对世家的风评可不怎么好。房仆爷说的不妥，我们说削掉韦浩的爵位，是说此人德行有亏，不能娶长公主，也不能承担一个侯爷的责任。陛下，如若陛下不能还我等一个公道，那微臣只能挂印而去，告老还乡，望陛下应允。请陛下明鉴，还臣等一个公道。韦浩胆大包天，若今日不夺他侯爵以正国法，他日人人效仿，朝纲岂不乱套？陛下，若仍执意庇护，臣等唯有辞官归乡，再无颜面立于这朝堂之上。陛下，这些人这次真辞官呢？陛下，此事怕是不好解决了。世家那边的态度太坚决了，与其说是韦浩打人，不如说是要韦浩退婚。估计如果陛下拿这个跟世家那边做交易的话，世家那边肯定也不会追究韦浩炸门了。这不明摆着的事情吗？是，这个韦浩也是，为何送这个把柄给世家那边啊？不是送把柄，哪怕韦浩不去炸门，那些世家也会找到其他借口的。这可如何是好啊？这样推来推去的，也不是办法呀。陛下，世家联合到一块儿，一定要推翻陛下您的赐婚圣旨。这个事儿不好办呐。难在当下大庸读书人大都是世家子弟，想要替换那些官员，何其难也！陛下，实在不行就收回圣旨吧。朕再考虑考虑。放心吧，你父皇定会有办法的。陛下驾到！今天商议的如何？这件事情过去了吧？世家那边非要抓住韦浩不放不成？他们不是抓住韦浩不放，是抓住朕不放。丫头，父皇得给你交个底。没有想到这次世家的态度如此坚决，世家的那些官员抓住了韦浩，
不松口啊，很有可能父皇真的会收回赐婚的圣旨。什么？丫头，父皇和你母后都非常喜欢韦浩，也希望他能够成为我们的女婿，不然的话不会让他一直喊我们两个岳父岳母的。但是世家之前有约，不和皇家联姻，所以这次你们的婚事，世家是竭力反对。父皇和你的那些叔叔伯伯们一直在跟那些大臣争辩，但是没有用。如果父皇一直不收回圣旨，那些官员就会挂印而去，到时候就真的面临朝堂上无人可用的地步了。父皇，女儿不甘心，不知道为什么，之前好像并没有多喜欢那个韦汉子，可是现在知道不能嫁给他，女儿就好伤心。是爹没用，作为皇上，都不能保住自己闺女的幸福。韦浩肯定有办法，他一定有办法的。父皇，女儿要去一趟刑部大牢。他能有什么办法？韦浩肯定有办法的，他之前跟我说过，没有人能阻止我们两个人在一起的，肯定会没事的。算了，别去了，没用的。这个小子有时候说话也不靠谱的。你就让他去吧，去问问韦浩。韦浩，丫头来了，谁欺负你了？我的天，谁欺负你了？你跟我说，我弄死他！你放心，家里还有火药，没有我也能配。你就告诉我，谁欺负你了？我弄不死他！我世家联合起来，逼着父皇收回赐婚的圣旨。如果不收回，世家他们全部都要致使而去。什么玩意儿？收回圣旨啊！你告诉岳父，没事，再拖个6、7天，世家家主来了就行。咱们的事儿他不用管，就是拖着就行。你真的有办法吗？天塌下来有我顶着，那些世家算个屁，分分钟灭了他们，还致使而去，还逼着岳父收回圣旨啊！谁给他们的底气敢对我这么做？嗨，你就放心好了，回去好好准备嫁给我就行。你说的可都是真的？我什么时候骗过你啊？倒是你骗了我好多次，好不好？笑了好看，我媳妇儿还是笑了好看。但如果这个事情不成的话，我们该怎么办？哎呦，我都说了还能不成？谁敢拦我，我就把他们家的根都挖出来。还拦着我，谁给他们的胆子？你呢，别往心上去。对了，你跟岳父说一下，这2天把我放出去，我要准备一些东西。你要准备什么？准备对付世家的东西，其他的你别管，我来对付他们。你也不许哭了。还有，这么冷的天就别往外跑了。我不是给你那儿安装了暖炉吗？你就在宫殿里待着，等我的好消息。好，那我就相信你。还不相信我，相信谁啊？岳父都靠不住。还好父皇不在，要不然你们2个又吵起来了。哎呀，我怎么会跟岳父吵架呢？他有办法。他让女儿不要操心，还有，说让您拖个6、7天，等世家的家主来了就行。还有，说过2天要把他放出来，他要准备一些东西来对付世家的人。那没问题。他真说了，他有办法。这憨子能有什么办法？你没有办法，不代表他也没有办法。
你能想到琉璃吗？你能想到暖炉吗？反正臣妾这个女婿办法比你多。公子，公子，来。爹，您怎么还真来了？这都重新装饰了。是爹，都装饰好了。爹，您一路辛苦了。喝口茶，润润。其他各家的族长，差不多也要到了吧？现在还不知道，不过听说都会来。爹，你们这次联袂而来，是不是太看得起那小子了？哼，他一个侯爷，算什么东西？我们这次是和陛下争，如果陛下赢了，我们之前的那些约定，什么都不是了。这么长时间，你们都没能拿下那个小子，我们要是不来，你们要拖到什么时候去？陛下倒是想拖下去，哼，想得挺好。是，只是现在上都城民间对我们的风评不太好，孩儿只是担心。在乎他们做什么？我们又不是那做天下的，百姓说的话，会有谁在乎？是朝堂大员在乎，还是陛下在乎？既然没人在乎，百姓说什么都无妨。我们世家什么时候在乎过那些个百姓了？是，爹。老夫要休息了，这一路坐车，骨头架都要震散了。您慢点，爹。来，您慢走哈。生意如此之好，这个店家呀，利润可不会少。族长，这是韦浩的产业，利润惊人，但是没人敢动。哦，为什么没人敢动？就韦家的人会做这样的饭菜，现在听说宫里面的人也会，但是宫里放出消息，若是谁敢泄露出去，死罪。如果市面上有人会做和聚贤楼一样的饭菜，那宫里估计会有人来查，所以这家酒楼无人敢动。这韦家出了一个韦浩，就把大家折腾得够呛。现在的琉璃生意还没有我们的份儿，买卖琉璃的商人个个赚得盆满钵满，我们只能干看着。哼，这个韦浩真够狠的。
这次我们要狠狠地收拾这个韦浩，否则他继续上蹿下跳，还不知道给我们带来多大的麻烦。一旦让他和长公主成了亲，我们这些世家的脸面，到时候往哪儿搁呀？还有啊，他炸了我们在上都的府邸，没有一句道歉，也没有赔款，怎么着？他韦浩这么有底气，以为有皇上撑腰，就能在上都城横着走吗？哼，让他先蹦跶几天，他不是要我们来见他吗？我们都来了，到时候看他敢不敢来。其实见不见没什么关系，他一毛头小子，翻不了天。琉璃生意利润极大，可惜给了皇家。要是给了我们世家，我们世家还不知道能培养出多少优秀的人才，可惜啦。哎呀，诸位仁兄，诸位仁兄，韦老，久等了，请，坐吧。哎呀，本来呀，这顿应该是我请的，没想到这让崔老给抢先了啊！这样，今天晚上我请客，还是这里，还是这个包厢。我已经跟掌柜打过招呼了，把这个包厢给定下来了。认识这么久了，就不必了。说说吧，你们韦家出了这么一个人，该如何处置？崔老，这是何意呀？韦浩和长公主的婚事啊，万万不能成。如果我们失败了，以后我们这些世家在陛下面前如何抬得起头来？韦兄，这件事啊，你一定得给我们一个交代。对，必须得给我交代，这可事关着我们的前程啊！没错，只要不要了他的小命就行。诸位都知道，这小子5代单传，若是要了他的小命，那就可惜了。其他的，你们说怎么办就怎么办。毕竟啊，这小子也不懂事，老夫也是没有办法呀。再说了，他是韦家族人，老夫也不好做落井下石的事。韦憨子，你怎么不进来？母后都说了，你不用通报的。给，我不了。丫头，这是奏章，你拿好。奏章，那不是应该给我父皇的吗？你听好了，这个奏章你一定要藏好了，任何人都不能知道。如果被世家杀了，你就把这个交给岳父，记住了吗？憨子，你可别吓我！哎呀，我这次不是要跟世家斗吗？那世家肯定不会轻易的放过我，但是我赢了就没事。我就是怕世家狗急跳墙，所以先把这个奏章给你。没事儿，那世家呀不敢对我怎么样，我要是真出事了，那岳父能轻易的放过他们吗？我就是想着呀，做两手准备嘛。丫头呀，你记住我说的话，我要是出事了，你就把它交给岳父，在此之前，任何人都不能知道我的奏章在你这儿。我记住了。韦浩，你要是有危险，就算了，我这辈子就不嫁了，我就在公主府里等。大不了，我们做一辈子没有名分的夫妻，我愿意为你做这些的。
瞎说什么呢？我可是明媒正娶你的，做什么没名分的夫妻啊？丫头，只要你愿意嫁给我，全世界的人反对也阻止不了我娶你。狗屁世家，跳梁小丑，你就放心，把这个奏章藏好，给岳母也说一声，让她安心等我的好消息。这韦浩什么意思啊？让我们等他这么久？应该快来了，快来了。这个韦憨子这么难说话吗？爹，您一会儿看见他你就知道了，简直就是胡闹。这么一个人，就把你们几个收拾成这个样子，你们不嫌自己丢人呐？组长，韦浩过来了。来了，来了。都来了。这顿饭我请了吧？算了，还是老夫请。你待会儿啊，讲清楚你的事情。这个婚呐，还是退了吧。那行，咱们是先说呀，还是吃了饭再说呀？我的建议是先吃了再说，我怕你们等会儿没有胃口了，到时候就浪费了。韦浩，少在那里吓唬人。退婚你不退，你这个爵位就是不想要了。哎，韦组长，如果韦浩不听你组长的命令，是不是可以把他驱逐出你的家族？韦浩啊，听老夫的，把这个婚给退了。老夫给你学么一门好亲事还不成吗？这几个族长家里都有闺女有孙女，你现在是侯爷呀，随便挑啊，何必要闹出这么大的事情呢？组长啊，我就喜欢宁恩，就喜欢长公主，怎么办？韦浩跟你说过他到底用什么方法对付那些世家家主了吗？韦浩说过，奏章的事暂时保密。没有，他就说让我放心，交给他就好了。他哪儿来的自信呢？嘿，你小子哪有这么多情情爱的？真是的，你听老夫的，老夫不会害你呀。不听。看来这事儿不说清楚，大家也没心情吃饭。那就先把这事儿说清楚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韦浩，你要干什么呀？啊？这是干什么用的？
这个时代的人明显理解不了拼图原理，不然雕版印刷早就改成活字印刷了。故弄玄虚。既然这样，就给你们来一场活字印刷的视觉震撼。这是拓印吗？哎呦！帮我看看有没有印错。快看看，快看看！啊，这，哎呀，快！他怎么用这么简单的东西就可以印刷？这，他这是在拼第二页的雕版。就这几个字，是要拼出整本书的雕版吗？哎呀，完了！这，帮我看看，我前2页印对了吗？爹，你这拼来拼去，就能印出一本书来。来，你来挑字儿。第3页，给你印。不了，你试试嘛。不了。我之前说，1个月卖10万本，那是轻的。告诉你们，1个月最少100万本。啊！我还能同时印100本不同的书。我保证，从今天起，天下所有的读书人都不缺书了。完了！要命啊！这是能要了世家命的东西呀！崔组长，要不你来试试？来呀！真没想到魏汉子居然会这个东西。现在有了这个，皇帝随时可以收拾世家呀。不可以让皇帝知道此物，要不然世家就完了。韦浩啊，收起来吧，咱们好好谈谈。对，好好的谈谈。谈是吧？哎，行，说吧。去。
22日，我跟宁安的订婚宴，准时到啊。来不来说句话呀？来，你放心，来，对，来，一定来。好，谈谈吧。这个事情如何赔偿我呀？这个东西放出去，1个月少说也3、5万贯钱。那你们到底怎么说呀？放是不放啊？当然不要放出去了嘛。对，韦组长，劝劝你家子弟不要那么冲动。是啊，韦浩啊，不要冲动嘛。你看，你和长公主的婚事，我们不反对，我们还会祝福你们啊。就是那个东西最好把它毁掉，永远不见天日才好。先谈谈嘛。既然要谈，那就拿出点诚意来。要不您提个条件，商量商量，行不行？行，既然这样，我就不客气了。我给你们2个选择：第一，每个家族每年给我1万贯钱，直到我死为止；第二，让我每年招收500名寒门子弟，我培养他们。这怎么回事？你要为陛下培养500寒门子弟，是不是用来对付我们的？现在动手！派谁暗中保护韦浩了？哦，派了2组铁卫。好。你们也可以干掉我，不过这个东西我已经备了好几份，只要我出事，这个东西立马就会出现在陛下的案头，到时候陛下自然知道该怎么做。你们的势力太大了，每次出事都有世家的人在朝堂给你们撑腰，说弹劾就弹劾我。我也要有我自己的势力。既然不能把印刷术光明正大的拿出来，那就为这个天下培养人才。也许后面的人会想到签字印刷术，到时候就和我无关了。哎呀，这第一个条件吧，1年1万贯，这确实太多了。你看，我们这是7个家族，你1年那就是7万贯呐！你看能不能？我发现你们的算术是真不好啊！我那个活字印刷术，1个月赚不到1万贯算我输，1年就是12万贯，这是最少的，很有可能1年能赚到30万贯。我大庸的百姓，包括你们世家，谁不想多收集点数啊？再说你们世家有那么穷吗？啊，1万贯钱小钱，根本没多少钱。这臭小子！咱们家族1年才2万贯钱的营收，你就要拿去1万贯钱，这族长给你当吧？我不当，族长又不是说谁当谁就能当的。培养500人太多了，而且是每年。这样吧，每年100人，行不行？100人，想都不要想！我1年100人，有几个人可以入朝为官啊？这还没入朝为官呢，就被你们欺负死了。你手里有这种东西，现在谁还敢欺负你呀？是啊，谁知道后面会发生什么？韦浩啊，你放心，以后我们世家见到你都会绕道走。是。但是500人太多了，你看，200不成， 300个人。
就这个数了，300。300人，每个家族一次性交1万贯钱。那琉璃可不可以卖给我们？一次性交2万贯钱，你们世家的地方，我给你们卖。琉璃，那爹，能能成吧？可以，好，那就2万。22日，我订婚宴，送过来。啊，只是这有点太近了吧？我们没有那么多的现钱呐。那是你们自己的事儿，你们自己想办法，总不能让我一直退让吧？好，我们想办法。那就是谈成了。吃饭吧。尝尝啊！哎呀，我刚刚说了，吃完再聊，你们又不听，现在又吃不下了。韦浩此子，此等能耐，必须拉拢。韦浩，你毕竟还是世家子弟，不要多偏向陛下那边，把心也多放在我们这边。是。哎，咱不吃了。我呢，不管你那些破事儿。你们也别管我的，我们互不干涉。你们要是再来招惹我，别怪我没提醒你们啊！不会，我韦浩不是能忍的人。订婚宴记得来才是啊！记得啊！走了。哎，别浪费啊！吃完。回禀陛下，并没有打听到。我们看见韦浩带着箱子进去，又带着箱子出来，表情是很轻松的。打听不到，那小子还把周边的包厢都清空了。这小子肯定是有事瞒着朕，难不成手上真有杀手锏？我有个主意。在我们世家当中选一个女子送给韦浩，不知行不行？你的意思是拉拢韦浩啊，不能让他完全倒向陛下那边，得倒向我们这边。诸位，这事儿你们就别想了。韦浩现在是被长公主迷得神魂颠倒、鬼迷心窍的，你们还想送女人拉拢他？这样不但无法拉拢他，还会坏事儿。现在最主要的是稳住他，别让他把箱子里面的东西给拿出来，其他的事情啊就别管了，没必要。哎呀，失策了，都是这帮废物！明知道韦浩有这样的本事，你们还去招惹他？谁能想到那憨子有这种本事？是啊，那些个东西哪是人能研究出来的？不知天高地厚的东西，你们有什么本事还去招惹韦浩？爹，哦，族长，我也不知道会酿成这般大祸。错了就是错了，不要再找什么借口。世家100年基业，何曾这般抬不起头过？韦浩本就是身怀大才之人，我们世家应该主动跟他接近，可你们倒好，直接把路给堵死了。不严惩你们，我们怎么向韦浩表示诚意？不严惩你们，我怎么对得起族人上上下下？族长，我愿意弥补，我愿意把我的家产全拿出来，天不亏空。那每年培养出的300寒门学子呢？我决定，崔雄凯，从即刻起，
你不再是崔家的上都负责人，即刻交出印信，写按族规革除你的族籍，永世不得再入崔氏宗祠。族长，爹，我不能没有崔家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还有你，即刻给我滚出王家！以后王家的一切产业，你休想再占半分。爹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您帮我跟韦浩说情，我以后再也不招惹他了。爹，族长，我们以后一定对韦浩尊重有加，为他马首是瞻，不要赶我离开王家。韦族长，劳烦你替我跟韦浩求情，我以后再也不招惹他了。哎呀，我早跟你们说过，你们听了吗？那时候，你们可没把我韦族长放在眼里啊！早知今日，当初何必这么嚣张呢？当初是多说无益，族规难违，今日之法，谁也改不了。来人，把他俩拖下去，即刻送出上都。族长，不要赶我走，我不能离开王家。族长，不要！族长，族长，哎呦，族长！浩儿，没事吧？没事儿，小叶。22日的酒宴你准备好了没有？我这几天新侯府装修收尾，我得去盯着。还要送请柬呢。对，22日还要举办酒宴呢，还办吗？当然了，我都已经跟岳父岳母说好了。你好好准备，可能得多摆几桌，那些世家家主也会来。什么？家主他们都会过来？你谈妥了？当然，那我春晚还有搞不定的事情吗？你怎么谈妥的？哎呀，跟你说了你也不懂。主要是这样的事情，他也要保密嘛。到时候泄露出去了，那些族长感觉自己被冒犯了，那就麻烦了。你就安心准备就成。对了，岳父岳母会来的事情你也先别对外说，后厨你自己得盯着点，那些信不过的人可不能放进来。放心，我可有不少信得过的人呢，而且对咱们家也是忠心耿耿的。成。今天可有新送来的弹劾奏章？回禀陛下，并无新的。看来这憨子应该是谈妥了。怎么样，这小子过来了吗？侯爷是进宫了，不过侯爷去找殿下了。这小子什么意思啊？不来跟朕汇报，去找丫头。程主持，臣在。马上去叫这小子来趟甘露殿。这小子现在眼里根本没有朕了。是，陛下。丫头，怎么样了？他们说了什么？他们有没有对你怎么样啊？丫头，你没睡好啊？你眼睛里有红血丝了。我就是没睡着。你快跟我说说，到底谈得如何了？你就是瞎担心，我都说没事了，你还不相信我？放心吧，都谈妥了。对了，22日记得来啊！我要办订婚宴，没有你我可不好办。真的谈妥了？死憨子，我就知道你一定能行。必须行。行了，我一会儿还要去勋贵家里送请柬呢。这眼看就22了，我还没去拜访他们。要去的。
要抓紧时间去。刮目相看，谁与我交伴？世人无我，唯一节操把命完。风雨欲来，而我谈笑笑颜看。那个韦侯爷，不是，承旨，陛下召见你。我很忙，我一会儿还要去送请柬。我岳父他有事情没有？这个我就不知道了，你还是去一趟吧。你快去吧，父皇找你，肯定是有重要的事情的。岳父真是，这个人添乱。逍遥尽欢。岳父，谈妥了？谈妥了。哎呀，放心吧，岳父，多大的事情啊！我都说了能搞定，那就肯定能搞定。22日他们还参加订婚宴呢。哎呀，岳父，你到底有事没有啊？没有的话，我可是需要去勋爵府上拜访去，不然到时候他们真说我不懂事儿了。你现在才知道拜访，前几天干嘛了？我前几天不是在准备对付世家的东西吗？昨天才准备好。你别问我准备什么东西了，我不能说。我答应世家了，不然到时候他们真搞我了。岳父，没事我就回去啊。我这几天我都很忙，可能没时间过来看你。你一定要自己保重身体啊！滚，滚远点！这几天真都不想见到你。哎，好嘞，拜拜。这小子一天天，没他好像真的日子过不下去一样。哎，对了，岳父，你帮我跟岳母说一声，你就说没事儿，搞定了，让他不要担心啊。哎，记得说。这憨子到底用了什么方法？一定是那个箱子。累成这样了。我今天拜访了12家勋爵府，说话说的嗓子都哑了。小姨，你这边呢？准备的怎么样？我这边没什么问题，不过我有个事情想跟你商量一下。你看啊，这些年小姨也有一些闺中密友，我想邀请他们也来参加宴会，但是他们身份没有那些大人们尊贵，我怕给你丢人。哎，那就请啊！你都说是朋友了嘛，朋友是不分贵贱的。成。小姨娘，公子，族长前来拜访。他来干什么？那准备好事。快请。哎，怎么这么暖呢？是这个炉子，这是浩儿弄的，特别暖和。哦，你小子居然还有这等本事啊！我说呢，聚仙楼怎么会这么暖和呢？您过来找我，肯定是为了钱吧？哎，你这小子，有时候也不憨嘛。对，是钱的事情啊。哎呀，这个钱，韦浩啊，2万贯钱太多了。家族虽然是有，但也不能全部给你呀。给了你，家族那边如果出了什么事情，可怎么办呢？什么2万贯钱？浩儿，你要收族长的钱？不成，你不能坏了规矩。没坏规矩，真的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你少收点儿，对自己家族下手不要这么狠，多少给家族留点儿。
是少多少？少1万贯钱，如何？那你说少多少？我告诉你，最多1000贯。你这太过分啊！虽然是炸了你家门，但你自己说省了多少事儿？而且修门的钱我小姨不是给你了吗？他们可是2万贯钱，1文都不能少。再说，我这次念在我是韦家子弟，我都没下狠手。我要是下了狠手，你还有心情在这贪钱？想想你自己脖子上的脑袋吧。对，族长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是这样的，家族因为一些事情啊，具体什么事情不方便和你说。因为这些事情啊，必须要补偿韦浩2万贯钱。哎呀，你是知道的，家族是有这么多钱，但也不能全部都给了韦浩啊。林小姨娘，你帮老夫劝劝。小爷，这个事儿跟你没关系啊。2万贯钱，这么多。你想啊，这些钱是家族的备用资金，家族需要用钱的地方太多了。需要给那些官员补助，还有那些读书人补助啊。另外呀，家里有喜事啊、白事的，家族也需要出钱嘛。还有啊，家里出了巨大变故的，家族也是要出钱的，需要用钱的地方不少啊。是，我也知道。这样吧，我做主了，那就少2000贯钱，怎么样？这再多，我说的也不算。这个行是行，只是能不能再少点啊？不是，你别太过分啊！这2000贯钱，很给你面子了。浩儿，怎么跟族长说话的？那这样，那就再少1000贯。族长，你下面就别说了，你再说3000贯都没了。行，就少3000。韦浩啊，你这个啊，族长，你现在能跟我说说到底是怎么回事了吧？昨天的事儿就这么谈拢了？你说呢？老夫钱都送来了。22日，你们举办订婚宴的时候，老夫和那些族长都会过来。这小子，从另外的方面来考虑，为咱们家族争气了，绝对是个人才。对了，韦浩啊，这次你举办订婚宴，你看咱们家族那些在上都为官的子弟，你是不是要邀请一下啊？没名单。我有啊。这样吧，明日我派人给你送过来，到时候啊，你也派人送请柬过去。确实是要请的，毕竟以后还要入朝为官，自己家人也信任些。请就请吧，全强，你就多几副碗筷嘛。既如此，老夫就先回去了。浩儿，快送送族长。小姨娘，我觉得这件事有鬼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一定是因为公子炸了这族长的大门，要赔太多钱了，他赔不起。但是这件事又不能跟宁宁说，所以他们才串通起来演了这出戏。嘿，我说这憨子也真是够可以的，一口气炸了这么多大门，这正常人还真干不了这事儿。
这一个大门就得是1-2千贯钱，这么多大门，这得多少钱啊？这不得把这家底全都赔光了？你说这公子秀儿啊，有件事我其实一直都想跟你说。小姨娘，您说。虽然浩儿一直都不知道你在背后腹诽他，但是我真的已经受不了了。赶紧收拾你的东西，离开韦家吧。小姨娘别啊！现在正是咱韦家风光的时候，我可不能现在就走啊！你也知道我们家风光了，那这些风光是靠谁得来的？是公子。那你为什么还总是在我面前颠倒是非，不承认浩儿的优秀呢？我就是不服气。你有什么资格不服气？是什么让你主仆不分呢？我就是气不过。当年您本来可以带着我嫁进宁远侯府的，但是就是因为这个憨子，耽误了您的姻缘，把我这一生也给耽误了。宁远侯，我跟他有交集？啊，小姨娘，你连那宁远侯府的大公子都不记得了？为什么您的眼里只有那个韦憨子？韦憨子也是你叫的？王管家！哎，把秀儿逐出侯府，永不再入韦氏。小姨娘别，我还没跟你过上好日子呢。走吧，小姨娘她仁慈，要是在别的家，早把你给弄死了。王管家，你替我求求情好不好？我替你求情，老子早就忍你好久了，还替你求情，赶紧走！求情还？走！哎呀，别赶我走！恭喜恭喜啊！恭喜！芝麻娘，哎，来，放这儿。诸位里边请，哎，里面请。哟，你小子行啊啊！程叔叔啊，今晚可把酒喝饱了。那放心好了啊！恭喜了，恭喜啊！恭喜！来坐。浩儿，他们是工部、兵部、民部的尚书。尚书。见过太子殿下。免礼。韦浩，这次的事情办得厉害啊！拜服。必须的。大舅哥今晚可得喝好了。楼上请。里边请。韦公子，恭喜了！韦公子，恭喜！东西带了吗？全带来了。小爷，你跟着他们去趟仓库，他们每家2万贯啊。多少？每家2万贯。快去吧。行，诸位跟我到里面来吧。我就觉得这小子行。哎，你看他，这小子还有这等本事，让这些家主参加，还带这么多礼物，你说他是怎么做到的？哎呀，老夫也不知道啊，反正啊，我是做不到。楼上请吧，楼上请。我估计啊，陛下都很好奇，咱今天晚上一定给他灌醉，问问他到底是怎么做到的。哎，好主意呀！老程，待会儿可就看你的了。行。韦浩，韦浩，哎，来了。见过岳父，见过岳母。你小子这几天也不来皇宫了，看来得尽快让你完婚，尽早在宫里给你找份差事。岳父，今天不提这事儿。还是岳母好，岳母里面请。好。你小子，你今天穿的真漂亮。恭喜陛下！你装我干什么？这今日可是韦浩和宁安的
订婚宴，大家放开了喝便是啊！谢陛下。岳父，楼上请。魏浩，来，你父母回来了吗？哎，现在这个信太慢了，我父母估计我结婚前能回来。哦，那赶紧回来啊！朕呢，和皇后准备御赐你母亲为诰命夫人。真的？嗯，多谢岳母。这岳父就不用谢吗？岳父，我发现你小心眼儿。岳母请。你这小子，你看，一会儿记得过来找我。陛下到。见过陛下，见过太子殿下。朕终究还是赢了。朕都还没出马呢，朕的女婿就帮朕赢了这一局。今日你们能参加韦浩和宁安的订婚宴，朕很高兴。都坐下说。谢陛下。韦浩，过来，到这儿坐。哎，父皇叫你呢，我都说了我去女眷那边，你可别犯憨啊。不是你。哎呀，岳父，我现在给外面的客人打声招呼。诸位族长和大人们送了不少礼物，都是庆贺我定亲的贺礼。我去看看小姨弄完了没有。各位有心了，以后也请多多担待啊，多多关照，多多关照。大家吃好喝好。哎，韦浩，来，韦浩，来，喝酒。你看看你啊，人高马大的，不能喝不了。你可别用没加官来搪塞老夫啊！程叔叔，你可别坑我了。我岳父要知道我喝酒，我还没拿酒敬他，以后日子怎么过呀？你看看。再说了，等我加官了，我陪你喝，不喝到你认输，你别走了。哎呦，好小子，胆子不小啊！老程，看见没有？挑战你酒量的人来了。好，韦浩，就冲你这胆子，老夫敬你是条汉子。哎，那成，那我等着你啊，等着你加官那天呐。一言为定。来，我一水带酒，敬各位大人。好，哎，有心呐。来。吃好喝好啊！倒上！我加官可不办酒宴了，谁还陪你喝呀？敬陛下，敬太子殿下。听说那日诸位与韦憨子相谈甚欢呢。陛下，先前我等目光短浅，对韦侯爷心存轻视，多有怠慢。今日前来，一是向陛下谢罪，二是要当着陛下的面，我等向韦侯爷呈表悔意，请陛下做个见证。哦，那韦浩和宁安的婚事，韦侯爷是有大才之人，且抱有忠君爱国之心，与长公主那是天作之合。之后我们世家上下对韦侯爷、对朝廷诚心敬服，绝无半点推脱。我等诚心敬服。这韦浩到底是给他们看了什么，才把这些个不可一世的老东西吓成这样？崔族长言重了。这次韦浩和宁安成婚的事情，你们如此深明大义，朕甚是欣慰。外面的人都说世家抱团，要对付皇家。
如今见到各位族长的态度，朕自然不会相信那些流言蜚语了。我黄家以前也算是个大世家，大家都是一起的，怎么能互相对付呢？谨遵陛下圣意，我等谨遵陛下圣意。聊什么呢？聊你设计的侯爷府呢？你不是说已经建好了吗？好了，而且保证你们喜欢。哇，这房子好特别呀！父皇母后，你快看，这里好漂亮啊！皇兄，你快点，你别磨磨唧唧的了。这儿，岳父、岳母、大舅哥，小姨，快来！汉子，这些都是你的宅子吗？好漂亮啊！是我俩的宅子。喂，汉子，你这是修的什么？你这地如此硬，还如此平整。说了你也不懂。岳父岳母，里边请。好。好。走吧，皇兄，到里面去看看。浩儿，怪不得你从来没让我来过。早来不就没惊喜了吗？走。这究竟是何造型啊？哇塞！还有这透明的东西是什么？玻璃啊！哎，皇兄，看那个琉璃啊，跟那个一样的。哦，可是这个如此透亮，而且这么大一块，真漂亮。日照也好。如果甘露殿也装上这样的琉璃，那朕以后白天看书的时候也就不那么累了。如此独特的建筑，太漂亮了。嘿，岳母，外面可看不出什么。走，我带你去里面看看。好，走走。这2层楼的建筑都是用青砖建设的，可不只有木头。青砖是何物？是如何做的？这又是何物？竟如此整洁干净，这和陶瓷一般。瓷砖，大惊小怪。母后，之前这些地面都是用木板做的，踩上去嘎吱响不说，而且每年的梅雨季节还要花费一大笔发霉损毁的修整费。现在这个瓷砖不仅相当平稳，而且一看就很结实。真好啊，韦浩啊，明年朕想修缮一下皇宫，这样这件事情就交给你了啊。其实我不会。哎，行，我来。丫头，你过来。这个是给你准备的。这是梳妆台，确实比之前的好用，而且这么多格子可以装很多东西，还有妆帘。只是这个红色的布盖的是什么呀？坐稳了啊，都别眨眼。这是镜子。这世界上为何会有如此清楚的镜子？肯定比铜镜清楚吧？清楚，太清楚了。韦汉子，你是如何做到的？这都是小意思啊。小爷、岳母，
你们的梳妆台我也在做了，先给你们一个小镜子，这样你们出行的时候方便一些，可以照照自己的头发什么的，不要乱。好孩子，母后喜欢。这要是卖到上都，肯定要被那些女子抢疯了。魏汉子，甘露殿也要弄一个这个啊？岳父你还要啊？怎么，朕就不需要穿衣修整吗？妹夫，姑明白，东宫也需要镜子，是吧？行，这个妹夫行。哎，对了，这个瓷砖地面，朕也要。对，姑也喜欢，给姑打8折。这些都是给我媳妇儿准备的，你们这……行，你们等着。别臭美了，你这么好看，不用看得那么仔细。就你知道油嘴滑舌，喜欢吗？喜欢，不仅喜欢这个镜子，还喜欢这里。行，那我们就在这里结婚。陛下，喝喜酒的勋爵和世家家主们喝完酒正赶过来，问能不能也来参观参观。不行，让他们等着吧，朕还没感受完呢。是。这样，你先带他们去另外几栋楼参观，等待岳父召见。哎，魏汉子，你还有多少栋啊？岳父，我这侯府可占地1500亩呢，咱们成亲的时候，你都给我配几个东方丫鬟就行。你盖那么多房子干嘛？是不是想娶很多妾室啊？媳妇儿你知道的，我家情况特殊，我家到我这一代5代单传，所以我得想让我多生几个儿子，那我不就得多纳几个小妾吗？你说什么？韦汉子，你是不是想死啊？你再敢乱说，一会儿我让人把你房子拆了，你信不信？我没胡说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要不你就多给我配几个通房丫鬟，这样我就少纳几个小妾。我爹说了，要我生一个马球队的儿子，这得需要多少女人？我爹有5个老婆，生了我这么一个儿子。我爷爷听说也有个7、8房，才生了我爹那么一个儿子。这任务太艰巨了，头疼，都不知道要纳多少房妾才够。这个魏汉子，还纳妾，给我上，给我上！说着玩这个魏汉子还想娶7、8房呢！别打脸，别打脸！打他屁股，狠狠的给我打！敢欺负我妹妹！打他！别打脸啊！这汉子什么话也敢说，把他嘴给我封上！不厚道！是陛下。人皆言我是傻大汉，于是只会摆手指来掐算。摇头的傻的真可怜，叹气走开。殊不知我本领龙丸，心如明镜东，世间斑斓灰暗。但将锋芒收敛，名扬四海，指日可待。